兄弟姐妹早晨，应该话大家好，因为现在呢，今日几号啊？1月7号系早上啦，11:30左右啦。咁呢几日都好攰啊，特别香港嘅疫情啦。咁琴日啦，呢两日啦，即系为吓，即系睇睇啦，系咪可以继续离沙啦？政府嘅指引又点啊？我哋大家点样准备啊？都用咗好多心力，咁虽然系咁攰，都愿意同大家一起分享啊！咁今日开始嘅时候呢，我哋愿意用一篇嘅祈祷文，就系呢个礼拜我哋所导读嘅、导赏嘅上年期第三主一嘅集祷经，我哋祈祷。全能永生的天主，求你按你的意愿指引我们的生活，使我们因你爱子之名履行善功，结出丰盛的果实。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阿们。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阿们。都首先讲讲这个集祷经啊。咁呢个集祷经好古老啦，《雅可略礼典》系啊，七至八世纪。不过咧，系1570年啦。系啦，《格里撒书》系放喺圣诞八日庆期入边嘅主日用嘅。咁正话咧，喺半个钟前啦，我哋仲将佢咧调整一调整，因为呢个都相当难译嘅一个经文。咁首先咧，就系。全能永生的天主，他们按你的旨意，求你按你的旨意，是按你的旨意指引我们的生活，求天主指引我们怎么生活、这个很重要，不是我要怎么生活，不是我要按天主的旨意生活，这个好像我很主动，是啊，但实在个主动是谁？是天主按他的旨意指引我们的生活，而且呢，是祂使我们因耶稣基督的名去履行善功，是祂使我们结出丰盛的果实。所以呢，我们都要调整一下的，欣赏这个集祷经，因为天主的主动，人的合作，结出丰盛的果实。其实呢，当我们去重新校对呢呢啲祈祷文嘅时候，呢本书系可以帮我哋好大忙。呢一本呢系每日弥撒经书，系1956年啦，由香港真理学会出版嘅。系，我都未出世嘅。你未？亦都未听过，未用过。我都6岁嘅时候咋，咁啊好多得啦，即系三位神父啦。双智超神父、陈洪维神父、张亚伯神父，他们呢、即合力将1570年的弥撒书能够很忠实地译了出来。而且我们越来越发觉呢，他们所译的土文呢是非常准确的，得当適當準確，雖然呢，因為都是可以話是當時的處境啦，所以呢，未必我們說完全的通順，或者說今天的人呢，有時都未必那麼明白，但是內容行文的確是順順忠順、順，即是忠順，忠順非常之合佢拉丁的原意，大家都仲要想一想喎。1956年啦，系啊，其实呢本书当时译嚟冇得用喎，冇教有参考噶。咁你仲要明喎？当时诗歌版圣经未出版，未出版。诗歌版圣经几时出噶？好似教对本，好似特别话校对系阿雷永明，系校对系雷永明。
帝1968年先出詩歌嘅合定本，即係呢一本啦，嚇呢一本，呢一本即係呢一本。咁所以可想而知啦，真係前人種樹，後人遮陰。我哋都好多謝呢三位神父，都多謝白英奇主教，好有眼光啊！喺例如運動嘅中間，喺夾生嘅過程裏邊，為中國教會貢獻咗呢一本書。而且呢，喺大概呢改革開放冇幾耐，1979年啊，或者一直去到我教書嘅年代，1989年啊。大陸都非常渴求呢一本書，點解啊？因為當時喺大陸冇離殺書，佢哋用中文點用啊？咁唯有啦，就用呢一本。咁嗰陣時亦都梵語嘅禮言咧，未曾喺廣泛地使用喺中國大陸噶嘛。咁佢哋咧就跟翻呢本書，即係做翻咧中文嘅梵語之前嘅離殺。咁呢個可想而知啦，係貢獻不少。或者今日喺大陸仲可以揾到呢本書，都係因為咧當時咧好多人係用盡方法咧送入去大陸，供應我哋大陸嘅教會啦去應用。而香港有呢本書嘅咧，請你哋好好咁樣珍惜，因為其中有好多嘅資料啦，今日都用得著嘅。我建議我哋再讀呢段嘅《集圖經》。全能永生的天主，求你按你的意願指引我們的生活，使我們因你愛子之名履行善功，結出豐盛的果實。因你的聖子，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他和你及聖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阿们。好啊，咁我哋又回头睇睇我哋嘅晋唐咏啦，第三页。请众齐向上主歌唱新歌，普世大地请向上主讴歌，威严与尊荣常在他面前，权能与光耀围绕他的圣坛。这一篇圣咏96呢，我都好记得圣诞节期间的离殺搭唱咏用过的。他用了在今天的晋唐咏用第一节和第六节，请众齐向上主歌唱新歌，似乎在晋唐咏里面用呢，都真的我们唱着晋唐咏来到天主面前，连同普世一起向上主讴歌。他所以用第六节说威严与尊荣常在他面前，權能與光耀圍繞他的聖壇，就是我們現在在天主台前的光景。其實呢，如果說聖詠團要選歌呢，我奉勸呢先參考教會已經提供了給我們的晉唐詠。很老實說，最好就唱回，是啊，最好能夠唱唱得回。那當然啦，來日方長，大家盡力而為。如果有人能夠以教会的晋唐咏去写每个主日的晋唐咏，那就更好了。好了，那我们快点看吧，今天的第一篇读经啊，哇，我们在第五页那里呢就看到了厄斯德拉的诗歌圣经的引言。因为第一次读这卷书，而且呢在甲乙丙三年读经循环里面，只有今个主日有机会读到唯一一次，唯一一次，但是重要的一次。咁咧，呢个诗歌的引言咧，话俾我哋知啦。厄斯德拉是分上下两卷，咁即系所谓嘅厄斯德拉卷上同厄斯德拉卷下。咁本来咧系一部书嚟嘅。咁样咧，如果你知道圣经另外一本一部书咧叫做编年纪，亦都系有上下噶，编年纪上同埋编年纪下。在編年紀的引言裏面就講到厄斯德拉這卷上下卷最初大概是跟編年紀上下是一部書來的，同一位編輯者這樣。但是因為厄斯德拉卷上卷下中間有一道，就是厄斯德拉下的第一章第一節，它講明是乃克米亞言行錄
这一句，所以古人呢就在这里呢就将厄斯德拉分为卷上卷下。好了，上下两卷，下卷呢在圣热罗尼莫的拉丁通行本呢就叫做厄斯德拉下，或者我们叫厄斯德拉卷下。但是近代国译本呢多数称这个下卷为乃克米亚，就因为乃克米亚言行录嘛。所以如果你今天看英文圣经呢，它都会你是 Myers， 是啦，你是 Myers， 是啦，就是因为乃克米亚这个人物。那乃克米亚这个人呢在我们今天的读经都会读到的。好啦，那这两卷书厄斯德拉上下呢是记述犹太人充军回国后，即是由巴比伦被充军四十年之后，回国之后一百年的复兴史，即是公元前五三八年之后的一百年。这样是叙述当时选民以色列民，或者他们回国之后被称为犹太人的社会情形和宗教状况。那中间呢有两个领袖叫做厄斯德拉，另一个叫做乃克米亚，这两个是大领袖所倡导的革新运动，不过只是记述了其中几件重要的大事。好了，厄斯德拉上卷呢又分开两部分，前篇就真是记述波斯王居鲁士在公元前五三八年出了一道上谕解放选民回国。咁呢一个上谕呢就佢哋嘅犹太人嘅后裔啊，德鲁巴布尔带领啲人民啦，包括司祭同埋纳美营係首先起程回国。佢哋返嚟之后就着手重建圣殿。咁当时有两个先知，呢两个先知呢都喺十二小先知入面嘅，就係、是、哈盖同埋撒加利亚。咁呢两个先知呢就鼓励人民排除万难去重建圣殿。卒之呢第二座圣殿就在公元前516年的时候完成。几年几年啊？那是538之后开始到516，大概二十几年。当然他们几时开工这个还可以再看。上卷的后边呢就去记述一个人物厄斯德拉，他的身份是司祭兼经师。他是司祭家族，但是他还有一个身份叫做经师。咁佢呢就係、是、奉当时嘅波斯王阿塔薛西斯王嘅命令，即係话厄斯德拉本身喺波斯嘅王宫呢係有官职嘅。咁佢就有分咗两次去带领仲喺巴比伦嘅以色列民呢返耶路撒冷。咁佢返到耶路撒冷呢，因为得到波斯王嘅支持呢，佢就实行咗一啲宗教改革运动，去帮啲犹太人保持纯正嘅信仰，解除以色列民同异族通所结嘅婚姻，即系应该系即系大概嚟讲就系针对撒玛利亚嗰啲人啦。好啦，我哋今日系读下卷啊嘛，咁厄斯德拉下亦都即系乃克米亚咧，系记述乃克米亚呢个人物翻到耶路撒冷，佢系做咩嘅咧？佢系做犹大省长，是波斯帝国入边犹大省的省长。咁佢系首先收足咗耶京嘅城墙，点解呢？因为呢如果佢要做省长，咁呢、这个翻到嚟耶路撒冷颓垣败瓦，其实虽然有圣殿啫，但系咧佢要因为负责管治呢个地方咧，就要考虑呢啲保安问题啦。咁樣咧，所以佢就出咗好多力去收足耶路撒冷嘅城牆，咁然之後咧，即整頓呢個政風，跟住咧同厄斯德拉一齊去提倡呢個道德啊，實行宗教改革，去恢復昔日梅瑟喺西乃山同天主所定嘅盟約。好啦，咁樣咧，下一段喎，近代一般學者咧都認為咧，乃克米亞同厄斯德拉出現的次序呢就不是一起的。大概乃克米亚回国呢是先，是在公元前445年。你记得圣殿在公元前516年已经起好了。乃克米亚回国是公元前445年，而厄斯德拉回国呢是公元前427-426年。不过无论谁先谁后呢，对本书的内容无关重要。咁今日我哋要读到嘅咧，
其实他回国之后呢，一件重大的可以说这件事呢，使到他们呢找回自己是谁。是的，他们好像呢再听到西乃山上召叫他们的天主去召叫他们。那我们读一读今天的读经，读经一。攻读乃克米亚书。厄斯德拉司祭在七月一日将法律书拿到会众前，在男女和所有能听懂的人前，在水门前的广场上，从早晨到中午，在男女和能听懂的人面前宣读了法律。所有人民都侧耳静听法律书。厄斯德拉经师站在为此特备的木台上，众人都看见他展开书卷，因他高高站在众人之上。当他展开书卷时，众人都站起来。厄斯德拉先赞颂了上主伟大的天主，全民众举手回答说：阿们，阿们。以后跪下，伏首致地，钦崇上主。厄斯德拉读了一段天主的法律书，即作翻译和解释，如此民众都可以明白所诵读的。乃克米亚省长及厄斯德拉司祭兼经师，皆同教导民众的勒未人向民众说：今天是上主你们天主的圣日，你们不可忧愁哭泣，因为全民众听了法律的话都在哭泣。为此乃克米亚又向他们说：你们应去吃肥美的肉，喝甘甜的酒，且赠送一部分给那些没有预备的人，因为今天是我主的圣日，你们不可忧愁，因为喜乐于上主就是你们的力量。上主的话。感谢天主。大家留意一下，这个部分呢有点儿，你想一想西乃山的景象。当然啦，七月一日，咁你讲少少啦。七月一日，如果喺直板呢一个诗高圣经咧后边嘅一个附录咧，佢会话俾你听咧，列晒啲第七应该系附录六嘅月咧，犹太年历节期表咧，第七个月咧，冲军前叫做厄塔灵月，冲军后叫做提示黎月，咁係陽曆嘅九月至十月之間，咁佢會話俾你聽咧，初一係吹號日，初二咧禁食紀念格達里亞被害，初十贖罪日，十五至二十一係帳棚節。咁其實乃克米亞，我哋今日讀呢段啦，第一節第二節呢度係七月一號，咁佢去到厄下嘅第八章咧，佢就會提到帳棚節噶啦，咁樣所以喺呢個時間。有冇提贖罪節啊？有噶，喺第不過佢放喺第九章第一至五節嗰度提以民嘅認罪。好啊，嗱咁注意喎、佢哋將法律書攞到會眾前，係男女同所有聽得懂嘅人面前。咁點啊？咁啊，先講法律書咧，就唔係手邊條法律喎、哦。係，即係唔係嗰個即係基本法啦。嚇，唔係嗰啲喎，係成本聖經，不過聖經嘅基本法啦，成本舊約聖經猶太人嘅聖經嘅前頭嗰五卷書。
創世紀、出谷紀、勒未紀、户籍紀和申命紀，梅瑟五書。梅瑟五書呢，稱為法律。基督教地啦，有另一個譯法的，叫做律法。律法啊，這個猶太人的名稱嚟嘅，就唔想從咧嗰個法律啦咁嘅中文啦，係啦，嚇混淆啊，混淆嚇，咁所以詩歌就譯法律，佢哋譯律法，咁啊 Torah 就係呢個字啦，冇錯嚇。咁好啦，喺會眾面前讀出嚟啊，哇，好讀好耐喎，早晨到中午，早晨到中午讀咗咁長時間喎。好啦，宣读，所有人民都点啊？静听。嗱，呢个仪式好隆重噶。咁好似呢一段之后咧，嗱，佢喺广场上噶，系啊，佢集中好多人的啊。咁我哋一睇咧，到第七页啦，佢又再讲一次喎。再讲一次啊！今次阿斯特拉系京师啊，佢啊京师嘛，系啦，特别嘅木台上，嗰个咁似乎好高啊，吓，而且高高站在众人之上。点解要咁咧？咁如果咪点听到啊？冇错，就系为咗啲人听得到。好啦，佢展开书卷啦。展开书卷，因为当时嘅经卷系卷，系喺羊皮纸上高嘅。卷系啦，卷埋嘅。卷卷系啦。好啊，咁于是佢赞美天主先，赞美到啦，点啊？啲人举起双手，大声嗌：阿爸！啱啦，啱啦，系啦。然之后又跪大地啊，啲人伏手次地音诵啊。咁即系读经之前有一段啦，啊赞美噶，一段嘅歌颂噶，好啦，即系有点仪啦，进堂咏啊，去到天主面前嗰一份嘅喜敬喜畏，好似天主而家要显现佢自己啦，好似西奈山啦，天主嘅显现啦，咁以至到啦，好啦，佢哋准备好心灵啦，听啦，咁点啊？读一段法律书，读经文。经文啊，跟住呢个第一步，读完阿斯德拉翻译和解释，好使民众都可以明白读咗啲乜嘢。系咁，点解要咁做？啊，点解要翻译同解释咧？我哋都曾经讲过噶，佢哋冲军去巴比伦，几多年啊？四十年啊嘛。咁嗰班翻到去嘅人已经第二代啦。佢识唔识噶？他們第一，他們當時說的什麼話呢？是說波斯帝國的官方語言阿拉美文 Aramaic、而、這個法律書呢是希伯來文寫的，而且呢、都曾經知道希伯來文的很多字母拼在一起讀什麼音呢，是靠記的，沒有寫在那個經卷上高的，所以呢是要靠讀的人讀得到，然後呢到底讀了什麼呢，就需要詩歌就譯了翻譯和解釋，即是演譯告訴那些聽的人，聽的人是有男有女還有聽得懂的，即可能包括一些小孩子、等等，讓民眾可以明白。就是說呢，為當時的以色列人他们基本听翻译的。是啊。那天主的启示是不是翻译里面？在教会教会历代的启示宪章啊，以至到教宗开启他们的名誤啊，那个自动手语都提了，在翻译的过程有圣神的密感。今天这个主日都很值得提到这些。就是、是啊。而即我阿婆她不识拉丁的。我阿婆佢唔識希臘文嘅喎，希伯來文、希臘文、拉丁我都唔敢話我識啊。係啊，咁所以佢就係聽到中文，咁佢就喺中文呢份咁嘅傳遞嘅途徑裏邊咧，得到天主俾佢嘅信息，佢哋明白嘅。嗱，不過我哋注意嘅咧，就係先係準備咗心靈，然後佢哋去聽。听的过程里面有翻译有解释，然后大家都明白。好啦，咁跟住第八页咯，又唔同咗咯。系啊，嗱，呢个乃克米亚出现啦吓，诶，省长啊嘛。咁同埋阿斯德拉，今次讲清楚系司祭兼经师咯。头先读法律嗰位
解釋嗰位嚇。咁仲有係教導民眾嘅勒未人，勒未人咧，大家記得咧，以往咧係呢一個司祭家係公職聖殿嘅人啦。咁佢哋即係通軍翻嚟有翻聖殿嘅時候咧，再召集翻啲勒未人喺呢度。咁但係今次咧，喺呢一度咧就講埋佢哋仲有一個角色咧，就係教導民眾啊。呢三組。拉克米亞、厄斯特拉，仲有教導民眾嘅勒未人咧，就同民眾講個提示咧，就係今日係上主你哋天主嘅聖日，你哋唔好憂愁哭泣啦，因為原來聽咗法律嗰啲民眾咧，全部都喺度哭泣，喺度喊。梗係啦，你諗一諗喎，充軍咁多年，你試下喺天安門度做彌撒啦。一路读嘅时候啊，啲人喊到 BB 声啊，啱啊！经历咗咁多嘅挫折，咁多嘅迫害，咁多嘅忧虑，咁多嘅压抑，咁多嘅郁结，哇！今日已经喺天主嘅，即系我哋竟然再翻得嚟呢一个光景，喺、啊、回归故里，喺同一个土地上高再听到天主嘅应许已经实现啦，咁。咁梗係喊啦，但係你媽點對佢哋話？你哋咧去食啲肥美嘅肉，飲甘甜嘅酒，梅窩肉啊，唔係唔得㗎，美食，因為咧佢哋唔食豬㗎，啊，可能食全羊。係啦，咁同埋咧，仲要送餵一部分俾嗰啲冇預備嘅。你睇到呢個好重要㗎，係皆大歡喜，你哋要送一部分俾冇準備嘅人。是人人都得到饱暖，人人都有吓。咁因为今日是我主嘅圣日，唔可以忧愁，唔好忧愁啊！因为啊，喜乐于上主就是你哋嘅力量。呢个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喜乐于上主就是你们的力量。咁呢个咧，你要咁解释咧，我就会谂起咧，主日茶座，好多堂都有噶。主日茶座吓。Ernest， 你唔知噶啦，因为呢个堂区暂时冇啊，因为我哋附近太多食店啦。咁而以往啊，好多地方都有噶，吓、啊，主教座堂又有啦，吓、啊，圣母领布堂又有啦，仲有咩添啊？呢、这、一个圣母玫瑰堂都有啦，吓，圣文德堂都有噶、啊，都有啊，有，即系教友们啊，弥撒之后呢。不是一窝蜂走晒的，是坐低吃啲嘢，倾下偈，做一个可以话联谊嘅作用噶。不过唔单止系咁，而且你会睇得到咧，就好似后来我哋今日嘅我哋弥撒都系咁嘅喎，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系咩啊？读经。第二个部分咩啊？我哋分享主嘅餐。主的餐，还有喜乐于上主是我们的力量。这里我都插入讲一点在阿斯特拉的记载里面，其实拉克米亚省长呢，他后来怎么起耶路撒冷的城墙呢？他是叫每家每户呢，你想办法看看 你有办法搬到旧石呢，你就搬出来呢，搬出来呢，每家砌前面那一不，然之後咧，咁樣搏埋咧，就成為呢個耶路撒冷嘅城牆。所以咧，充軍後回國翻去咧嘅猶太人咧，其實佢哋好淒涼嘅。所以喺呢度咧，拉克米亞省長會話：喜樂於上主，聽上主嘅法律，明白佢嘅心意，你哋從而得到呢一份喜樂咧，就係、是、你哋嘅。邊個啊？克米亞。拉克米亞。叫佢哋咁做啊？係啊。你媽又傻。係啊。我叫他每人搬嚿石头。是啊，是啊，阿斯特拉。你山西啊，太原啊，石板山啊，重建那一座圣堂，就是这样的。我当时是见证人，我看着他们的。每个家就背一嚿石，是说我那次去到呢，是落雨，泥泞到呢，真的绝绝对脚，他们就是这样。一跪一拜，每人抬一嚿石上到去重建嗰座石板山嘅圣母堂。咁即系你睇到群众嘅力量咧，唔系因为佢哋自己，系因为佢哋喜乐于上主。其实
今日的香港，特别这个圣诞节，我先提到我们无论怎样都要喜乐与上主，因为在这里我们得到生活的力量去面对一切的挑战，一切的黑暗，一切的屈结。喜乐于上主不是将个头埋在沙堆什么都不理，不是，而是看到黑暗中的光明，因为黑漆一片，星光就灿烂了。那我们知道神星出现就黎明在望，耶稣就是这粒神星，是将光明带给我们的。那所以我听这段读经的时候，我的感觉就是很具体的，很具体的。有一天在哪里呢？教宗访问我们，大家一起开弥撒。是啊，我都恨了这件事，都恨了很长时间了，三十几年。是吗？在哪里啊？又不敢说中华大地啦，啊，即是中华大地，现在香港他还不敢说不是默存心中而已。 OK， 你默存心中，好好反复思想。所以喜乐于上主就是我们的力量。好啦，我想说在引入下一道之前，这个整体，有个高台读法律书，大家听赞颂天主，跟住大家听明白，得到生活的力量咧。呢、这个仲呢、这个安排呢，以往唔喺圣殿发生嘅，只系充军之后喺啲咁样记载。咁即系话咧，佢哋咧犹太人咧呢、这个宗教生活咧喺充军期间有一啲改变。有咩改变呢？第一，佢哋冇咗君王，冇咗皇帝；第二，佢哋冇咗圣殿。在充军巴比伦期间，他们靠什么去维持信仰，维持自己的身份？亚述灭了北国，巴比伦灭了南国，然后他们看着波斯帝国兴起，巴比伦都没了。现在叫他们回去，到底回去他们还有什么身份呢？这个呢，其实在反映这一段，其实反映在充军期间他们出现了一种叫做会堂的制度。在每一个社区，这样呢，大家一起呢就唯有每个安息日聚会在一起。为什么所以有经师的出现，帮他们读法律，然后解释给他们听。回归回回国之前呢，已经有这样的会堂制度。会堂制度，然后呢在厄斯德拉下第八章这里就说呢，这个会堂的做法放了在水门广场，也可能是圣殿，因为有勒未人在这里。这样呢，他们再找回跟天主相遇，赞颂天主，阿们阿们，伏手自地，钦崇上主，如同在西奈山。这样听天主的话，如同听到天主今日给他们生活的力量。然后有经师去翻译解释，大家听得明白。这个是整体整个来讲，都是个会堂制度。翻入到去回归之后的犹太人的宗教生活的中心，这个情形。因为圣殿就只有在耶路撒冷嘛，是的。那纳扎勒有什么呢？不是会堂咯。那么各伯翁有什么呢？会堂咯。那么伯冷有什么呢？会堂。仲有喎，咁啊仲有喎，巴比伦喺巴比伦嘅未冇翻嚟嗰啲犹太人都有会堂。哎呀，咁啊，所以咧，就算啊，呢个罗马人灭咗耶路撒冷，啲会堂都喺度噶。我哋香港都整建会堂啦，喺边度啊？罗便神道，罗便神道会堂啦，啱啊。所以边度有犹太人咧？咪边度有会堂咯？听圣经，系啊，听圣经，仲有啊。俾我上去大陆啊，祈祷所啊，好，圣堂被充公冇晒，啲教友点啊？叫做通公，咩叫通公啊？就系啲教友走埋一齐祈祷咯，念经咯，念经咯，咁啊，记得几多咪？冇晒啲书就靠记咯，系冇嘅，啲书系靠记咯，系咪啊？
仲有啊，我都见过佢哋啊，用毛雨露嚟包住本经文啊，系咪歌集啊经文啊？文物室好似有，文物室都有啦。文物室嘅珍藏系乜？系即系咁啊，就系咁。佢哋通工唔忘记自己嘅身份，唔忘记希望嘅所在，唔忘记我系教会嘅一员，系天主子民嘅部分。叫做通工，咁所以呢，佢哋未冇离撒噶，就系通工，一齐祈祷。如果记得到几多就几多，咁啊念好多经文，咁啊都最紧要念玫瑰经啦。咁玫瑰经都系圣经嘅一个简易版啦，咁佢哋都继续落去嘅。咁几好啊，准备咯喎你啊 ，OK， 咁我哋讲少少回堂啦，系啦。正如正话 Laura 讲，这个回堂礼呢，其实影响紧我哋今日嘅圣道礼仪噶。我哋跳快少少，大家自己睇啦，成日英文系古老嘅呢个回堂嘅礼仪系点嘅？咁去到第十页啦，红色个格仔吓，你见到呢，去一至到十七啦。咁但系呢是一至到十三啦，都是祈祷嚟嘅，包括埋咧喺第三号嘅 Shema， 系啦，即系话咧嗱 Shema 咧，以色列圣经嚟嘅，以色列嚟嘅，系呢个叫做咩啊？系《生命记》第几章啊？第五章嘅，六章四节啊，四至六啊，四睇清楚，睇清楚啊，系点啊？以色列你要听 Shema Israel。咁你做乜嘢啊？你个上主天主系唯一嘅天主，你当全心全灵去爱上主你嘅天主。系咁，所以咧吓，啊《生命记》六章四至六节系我哋解释过嘅。系咁，即系话咧，等于咧我哋通工嘅时候啊，念嗰啲经文啊，咁一定念信得仲、望得仲、爱得仲，咁啊跟住会念信经啊，系嘛七祈求啊、五谢敬啊。是吗？这一切祈祷。那你去到第十四呢，就会说读律法。法律啦。那跟住呢、去到第十五呢，就是读先知啦。读先知啦。先知是印证了法律。好，先知印证法律啦。那第六呢，就是呢那个 Sherman 啊，意思就是说呢，他一个翻译和解释啦，等你明白，等你明白啦。咁十七呢，就是他用双数还是单数啊？单数来的，单数来的。打个问号添，可能有的，可能有的。一个赞颂啊，一个赞颂，一连串的赞颂和祝福啦。好啦，咁我哋呢又继续睇咯，十一页呢，就是呢，我哋找到一个啊，即是犹太人自己的一条 link， 你自己拎到够了。咁呢今日都系一样喎。系点啊？第一嚟赞颂啦，神妈啦，念圣咏啦，十八祝福，即系信有祷文一样噶。咁啊，跟住读法律啦，跟住读先知啦，跟住咧又解释啊个 sermon。咁跟住咧完之前咧，又好似阿米达。即好似十八祝福一个信有统文咁样嘅，咁啊跟住阿罗嘅祝福，咁你跟住落去，哇，好似跟连埋嘅，系，咁跟住点啊？因为佢都有聚会啊，聚餐咧就会祝福啲酒啦，咁冇聚餐就走啦，系啦，有聚餐就咁啊祝福啲酒啦，咁你见得到呢边 Myers 系活生生嚟到噶，咁你比对我哋自己。好值得谂嘅。嗰个圣，我哋嘅圣道礼呢，都系咁样嘅结构噶。好啦，帮我哋睇睇啦。呢个李志忠十二页系啦。李志忠老师啦，亦都咧就写过一个犹太会堂嘅读经，佢嘅安排啊等等。咁啊，十三页啦。咁仲有喎，李志忠老师咧又写埋我哋今日咧十四页。是主日的三年读经循环的安排啊。啊，
咁我哋咧叫三年嘅循环读经，系发热之后嘅。发热之后嘅主日咁，后来咧有啲基督教嘅弟兄啦，咁都参照我哋啦，称为三代经课。我就唔系好明叫代啊，因为代为我代啦，一代三十年。阿爷阿爸，咁啊祖孙三代啊嘛。咁但系咧，我哋话三年嘅一个循环嘅安排嘅读经。好啦，咁呢个咧都系李志忠老师嘅，大家要睇啊！由犹太人嘅读经发展到呢个基督徒嘅读经，以至今日啦吓。咁咧呢度咧，佢老师喺度咧，第几页啊？十七页、十八页、十九页、二十页，仲有廿一页。所以各位好好地睇，好好地睇。而家嚟到廿二，系我唔可能喺呢度，我哋唔可能嘅，系嘛？不过咧，我哋俾埋大家。你 download 个叫咩嘢 ？PDF， 大声啲。PDF 系啊，咁你就可以慢慢睇啦。咁而且都有 link 噶喎。储晒我哋啲 PDF 喎。哇，咁几好喎！第日我哋可唔可以印本书啊？一本电子书。系啊，一个 zip 咁啊攞晒。嗱，呢个真系值得睇。教会或者天主嘅子民。歷代用很多方法去了解、去明白、去聆聽。咁呢度咧都俾我諗起琴日嘅我教導你嘅時候咧，即係參與啦。其實我哋有傳道員啊、導師嘅幫手，佢哋做得很好嘅。就係我哋嘅慕道者咧，我哋有咩方法幫到佢聽聖經？睇圣经，默想圣经，即系唔好咁轻易啦，将圣经咧变成一啲纯粹啲道理嘅根据 footnote， 即系变成 footnote， 唔系嚟噶，我哋要直接听圣经，让天主嘅话去熏陶我、改变我、进入我内，好啦。咁所以廿二页你讲啦，系啊，嗱，教宗方济各咧就由近年有一个宗座牧衔啊，称为开启他们的名，设立天主圣言主日嘅。我哋呢度睇少少吓，第三号咧就话上年期第三主日啊，我哋而家今日读读紧呢个主日吓，就会系称为天主圣言主日，隆重咁庆祝天主圣言。咁廿三页第四号嗰度咧，诶冇。第三號嘅最，講少少，係廿二頁啊，仲翻嚟，翻嚟，最後嗰句好緊要，重讀《歷少調研》啊，呢個方法我常常推介嘅。你揾一句你自己去咀嚼，即係你先讀啦，讀啦。固然，如果你能夠好似我哋導讀咁樣，你明白個背景嚇，咁你可以話咧。从历史背景要抽离到今日，到今日我而家读紧，再抽离我而家嗰个系我咁样嘅时候呢，我读，读完又读，读完又读，读完又读，读到呢天主嘅话已经喺你嘅心喺度犯错。可能是一句两句的咋，譬如正话为我最重要的那句啦，喜乐于上主就是我们的力量。咁呢句说话反错反错，进入你的生命滋养全你，咁就去到第三部曲。喜乐于上主就是我的力量，系啦，唔系我们系我的力量，我们的力量。咁去到第三部分咧，就是这个咧，嗱，第一系读。第二是犯错，第三是什么？跟天主谈。你可以说这个就拨通了跟天主的经验。天主，今天我怎样呢？我忧心忡忡，我担心个疫情，担心我的教区，担心我可以做足什么，或者不要做什么呢？天主给我喜乐的心来侍奉你。现在我是跟天主谈着我。亦都傾到我哋，亦都傾到呢個世界啊！諗下，諗下啦，我哋啲官都咁啦，啊，上梁不正啊！
夏凉歪，我都好担心，担心咧个一啲疫症啦、一啲嘅传播，我更担心嘅咧喺嗰个市面，你谂下冇糖食嘅时候，喺过年嘅时刻系几大嘅冲击。唔好讲老板，因为老板佢家底雄厚，但系嗰啲炒餸嘅咧，嗰啲服务员咧又点咧？即系有几多人啊？要挨一个穷嘅一年呢？主啊，帮我啦！喜乐于上主是我嘅力量，俾佢哋啦，俾佢哋呢份喜乐嘅心。咁呢个就变成咗我第三个部分，同天主倾偈。但呢个倾偈要言有尽意无穷，就去到第四部分，系默观啊，将一切放喺心中，反复思想圣母玛利亚。咁若跟阿王克彪神父所讲，可以去到第五部分，系个 compassion， 就系与天主心连心嗰种怜悯啦，嗰种真系路加所讲，你哋要慈悲如同天父。所以各位四个部分记紧佢，第一系真系经文嘅本身，你读啦。如果你能够明个背景咧更好，但唔紧要嘅，你读啦。天主现在对你讲，现在对你讲，读读读读读读到一度啦。有一句说话经过这个这样的过滤之后呢，沉淀在你的心，喜乐于上主是我的力量，我们的力量。那么第二部分啦，犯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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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呢，你自然就跟天主倾偈啊。那么倾啦，倾到呢，你已经将一切都默存心中，反复思想。好安望神父的就已经在生活中跟天主一起那种怜悯 compassion， 或者说心连心的那种心照不宣。咁虽然呢，咁你说在圣堂读经，咁读一夜咪完咯，咁你咪返屋企读咯。如果你嚟我圣堂一定有纸俾你，如果你 download 啲 apps 就戒到 app 啦。而家我教导你都揸住个电话教噶啦，系嘛？因为疫情嘅问题，咁啊有每日嘅读经，有每日嘅祷文，有乜嘢都有啦，系嘛？要天主教教你有，系嘛？要圣经啊，由创世纪一本一本到默示录都有，有每日嘅选经，有主日嘅选经，事在人为啊。咁你话我要几多时间？你睇少啲啲无谓嘢都有晒时间啦。咁样我边有地方，咪去厕所咯？何况我哋圣堂带埋去，好带埋去。你唔会带手机入厕所嘅咩？我冲凉你带埋啦，唔系咪啊？你唔系你一个人住冇所谓嘅，系嘛？咁你都谂啦。你自己可以揾好多時間，叫做事在人為。所以我咁樣講咧，係啊，好係話俾你知，教宗請你咁做，你試下做啦。如果唔係，我哋嘅靈性生命咧，自從領洗嗰日就死咗咯。你真係死，不過你冇復活到。你喺慕道嘅過程裏邊咧，你都冇好好咁樣進入呢個嘅。同天主的关系啊，咁所以咧，鼓励大家在呢方面加紧啊。Lectio Divina 四个部分，读，第二个部分沉淀反错，呢个就系默想啦。第三个部分同天主倾啊，呢个就系祈祷。第四个部分将一切放喺心中，点啊？反复思想，呢叫默观。啊，跟住如果王神父嘅啦，就系、是、慈悲如同天父啊，好与天主同心。咁啊，继续啦，俾你讲啦，第四号廿三页系啦，同我哋刚才读嗰段有关嘅吓，系呢、这个以色列民子民咧，系曾经公开宣读法律书嚟到标志佢哋从流徙巴比伦回归故里，就系、是、我哋今日嘅读经日。在这个过程里面，教宗提醒我们，这些
選民曾經流曬分散，但是現在他們環繞聖經得以團聚。人民則以靜聽所宣讀的聖經，是在字裡行間意識到他們以往生活經歷的意義。這裡呢就是告訴我們，剛才我們所讀阿斯德拉克米亞書這一段呢，是我們都好像那些選民一樣，在聽聖經的字裡行間找回意識到我們以往生活經歷的意義。為什麼會流逝？為什麼會國破家亡？為什麼天主會帶我們來到今時今日？好了，接著下一段呢，我們都標示了紅色的地方呢，教會就說呢，是聖經呢是屬於一切被召叫前來聆聽祂的信息，還有跟選民一樣在字裡行間辨認到自己的人。在字裡行，當我們一起聽聖經的時候，我們由聖經的字裡行間找到我們自己。所以呢，聖經是上主子民的書，這些子民我們藉著聆聽聖經，由離散分裂走向合一。天主聖言使信徒團結起來，形成一個子民。這個小心要注意的。我只說個 Lexio Divina 當然是個人，但這個個人不等同我割離這個團體，團體反過來更使到我進入這個團體，天主子民的學別。所以在主日讀經呢，我們說這個是聖經重讀宣讀的最卓越的時刻。為什麼是最卓越？因為聖經是講給大家聽，是講給我，但是講給你，不是只是講給你和我，講給 Ernest， 給一個人，人人聽到，以至到真是什麼話？什麼是 unity？Unity，plurality。哎呀，我總之呢就，我覺得那兩個字是一個字來，我不知道為什麼。Unity 你先有 plurality， 先有 unity 啦。如果你有 unity 沒有 plurality， 要什麼 unity 啊？對不對？就是人人都在這裡聽，組成一個民族。是啊。而這個民族就是天主的子民。这个天主的子民就是听天主的话而做的人。天主的子民就是听天主的话。你想想圣经几句。Shema Israel， 即是以色列，你要听。你要听。天主的话不是给你做神学的。天主的话是给你实行的。神学是帮你了解之后好好实行。不要将天主的话锁住在神学里面。所以呢，天主公道，他的神为大家，所以我们大家都有信仰意识。是啊，所以也都这里就说了，每一次在弥撒里面读经，读经完，读完之后呢，他不是立刻走的，他要停一停，跟着说上主的话。是纪念天主，感谢天主。现在上主现在发言。讲紧给你听啊，姐。是啊，是上身的，道成肉身啊。是。是啊。好了，好，那跟着呢，你第五页啦，吓，都连接住前一四号嘅思想就话，由于圣经系天主子民嘅书啊，所有被召为圣言服务嘅人咧，系务需感到急切嘅需要去帮助团体，所以读经员嘅培训系啦。咁啊，跟住到咩啊？第六号咧，其实就同嗰篇福音有关嘅，即系就是今天的會讀的路加福音第四章，耶穌自己說你們所聽的聖經今天應驗了。這樣基督是首先成為釋經者，他是讀經那位，也是解釋那位。我們一定要在基督的言行裡面去了解聖部聖經。聖經是，因為為什麼呢？如果按學術，最早寫成的可能是公元前一千年，成千多年的一些文學作品，咁係以福音呢一個耶穌基督嘅言行啦，去了解前、了解後，做一個 round up。舊約唔單止預言佢基督將要完成嘅事，而且咧基督亦都切願所言無虛，好能夠彰顯那喺佢之內完成嘅唯一救恩事件，係一個救恩事件。阿恩要揾嘅喺1997年。我哋开咗台弥撒，系
唔知点啊，纪念好庆祝乜嘢啦，系回归啊。嗯，去主教座堂。系，如果你揾到嗰个 video 咧，希望有啦。嗯，大家可以再睇。嗯，当时未有咁先进嘅。系啊，未。但系都有嗰个弥撒经文喺度噶。嗯，我好记得点样拣读经啊。嗯，点样拣读经啊？如果我冇记错。是西乃山天主颁布十诫，明我讲乜嘢吗？好，呢个先至系基本法。嗯，揾翻。嗯，好啊。放喺我哋嘅 PPT， 例如放最后。系啊。系啦。即系，嗯，你谂一谂嗰日我哋开嗰台弥撒，似唔似你阿 Myers 今日所讲嘅？不过当然啦，我哋回头再睇啦，就真系天主啊，嗯，点啊？好，答长荣，上主，你的话就是神，就是生命。上主，你的话就是神，就是生命。上主的法律是完善的，能畅快人灵。上主的约章是忠诚的，能开启如梦。上主，你的话就是神，就是生命。上主的规戒是正直的，能悦乐心情。上主的命令是光明的，能烛照眼睛。上主，你的话就是神，就是生命。上主的训诲是纯洁的，永远常存。上主的判断是真实的，无不公允。上主，你的话就是神，就是生命。上主，我的磐石，我的救主，愿我口中的话，并愿我心中的思虑，常在你前蒙受悦纳。上主，你的话就是神，就是生命。正话我听呢段答唱咏咧，虽然 Laura 就会讲啦，但我就直觉上已经感觉到呢种呢篇答唱咏咧，同呢个姐姐好有关系。佢渴慕天主嘅话，渴求上主嘅训诲，而且。最后那段虽然没有 highlight 到，但都跟我们正话，要洒圣水的时候，我们的经文有关。愿我心中的思虑常在你前蒙受悦纳。因为洒圣水的话都有一句话，端正我的思念。即是天主求你藉呢个圣水提醒我洗礼嘅大恩，洗心革面啦，端正我嘅思念啦，救我面陷于红恶。咁所以只有上主嘅话可以救我，唔好胡思乱想，想嘅都系天主。咁我哋咧喺27页咧就睇一睇整篇圣咏。呢篇系圣咏19篇嚟噶。其实咧，我哋好多机会会念到呢一篇圣咏啊。咁大家留意一下咧，嗱，第二节开始话高天陈述天主的光荣，穹苍宣扬他手的化工，日与日侃侃而谈，夜与夜知识相传，不是语也不是言，是听不到的语言。他们的声音传遍普世，他们的言语达于地极，是不是很熟悉呢？其实听过很多次啊。咁样，呢一篇圣咏咧，第二到七节咧，都用天主嚟称呼天主嘅吓。咁而第八节开始咧，你发觉咧系上主啊。咁样咧，所以呢一篇圣咏好得意嘅。前面天主咧所用嘅希伯来文咧，就系嗰个字 Elohim。Elohim 嚇，咁天主教亦做天主，其實咧，基督教上主天主啊都可以噶，係咁樣咧，係
基督教咧就譯做上帝或者神。咁而第八節開始嗰個上主咧，希伯來文用嗰個字咧係 YHWH 嚇，冇響音，係冇響音嘅嚇。咁啊，當然啊，詩歌聖經會有少用叫做亞威嚇，因為冇響音嘅字咧，因為呢個係天主個名，所以咧唔叫得出嚟噶，唔叫得出嚟噶，所以咧就用咗另一個字亞杜拉去代替上主，就係咁解。咁所以有人認，有人話咧呢一篇聖詠可能一開始係兩篇獨立嘅聖詠，而結合埋一齊。不過咧喺聖詠集入邊咧就視佢為一篇喎。點解咧？因為前頭嘅部分稱呼天主嘅部分，其實咧佢係由觀察萬物去讚美天主嚇。高天陳述天主的光榮，窮蒼宣揚他手的化工，一路咁讚美天主下去。而且咧，由五節的 B 開始咧，天主在天為太陽設置咗遺像，以至講咧太陽如同新郎步出洞房，又像壯士就到恩宴奔放嚇。喺讚美天主的創造當中咧，佢讚美埋太陽，太陽咧都是天主所做的嚇。咁後嚟當然啦，呢一句咧係引申為咧，去講基督就係義德嘅太陽呢一段咧，亦都所以張林琪咧會係我哋嘅默想之一。好啦，咁而第八節開始咧，講天主嘅法律上主嘅法律、上主嘅約章、上主嘅規戒、上主嘅命令、上主嘅訓悔、上主嘅判斷，其實咧都係講緊天主所俾嘅法律啊。天主的话，咁样点解要咁样将两部分连埋一齐咧？因为咧，我哋观察宇宙、赞美天主系天主存在喺天主创造呢个世界，但系咧天主系将佢自己启示俾我哋，让我哋得以认识佢圣经啦。咁所以咧系呢一度咧系讲紧咧天主咧唔止透过宇宙让我哋讚美佢，亦都透過佢俾嘅法律、佢俾嘅戒命、佢俾嘅盟約，讓我哋咧能夠跟隨佢。所以咧，佢第二部分咧係讚美呢個上主下以完美無缺嘅法律咧嚟到光照世人。天主嗰份法律咧喺邊度啊？戒命啦、啊、盟約啦、啊、聖經啦、啊。良心，首先係良心，所以唔可以抵賴。这个就是保禄中途讲的、保禄中途讲的罗马书讲的、你不要以为你不相信天主你就不洗手天主的法律了。你不要以为瞒得过啊，有你的良心的，足够玩到你的。以致人无可推诿。是啊，所以呢从宇宙万物、嗰種裏邊再推深一啲，呢、這個神律啊，呢、這個神律嘅根本，天主俾咗你噶啦，喺你個心裏邊噶，舉頭三尺，有神明啊，所以中國人好講噶，你問心啦、啊，你問你嘅良心啦、啊，所以首先天主俾咗我哋良心，呢、這個係上主所俾嘅。最重要的法律在我们心无可推诿、然之后天主更明文、经历自己呢怎么样走下走下想下想下被恶念所蒙蔽你的良心，所以天主就西乃山立约、写得清楚一点讲给你听、好使你更加不可推诿。所以呢保禄在罗马书上两边都讲、一方面有律法有法律，那些你不守法律你就死守法律，那些你说我不懂啊，旧约的即是怎么说、天主的诫命、你都不可以推卸责任、因为你的良心就有这些诫命的了。所以在这一段里面呢回去看罗马书睇第一章，第一章一路睇落去，睇晒佢啦。咁你就明白啦。而且各位都要注意，我哋会尊重啊犹太人嘅传统噶。虽然圣命咧，如果译到讲句啦，
咁呢個字咧，可以亞威噶，因為個發音嘅人名。嗯。又或者咧，喺啲古屋計裏邊啦，有人譯做耶和華。係啊係。基督教譯耶和華多啲啦。咁無論亞威耶和華喺我哋天主教禮儀當中唔用。这个是礼仪圣事部，应该是2001年出了一封信，很清楚说他们尊重犹太人的传统，不要叫天主的名字。 Adonai 我们亦上主，所以几时我们亦到这个字，有时我们会说上主是天主，可以明白的。是的，第一个上主本来就是亚威这个字，所以呢我们都要明白。所以在这段圣咏呢，如果正话我你所讲的用罗马书明白它，那你就更加深入到知道上主的法律是没有人可以推诿的。如果你不懂你就学吧，你学的时候你用良心去学吧，那就更加明白清澈如镜。所以我的磐石，我的救主，是的，他先讲一讲12-14节的那里呢，就圣咏的作者呢，去默想上主法律的价值呢，就想想，唉，谁，我们尽力去守势上主的法律，不过呢谁能够完全做得晒啊，所以呢我们求上主赦免我未察过的罪愆，也都 求上主使我呢不要咁自負喎，唔好咁驕傲喎，咁樣我先至能夠成為完美嘅人嚇。咁法律咧先至幫到我做得更好。咁最後嘅15节咧，就係呢一篇聖詠嘅總結嘅祈禱，係一個好熱切嘅懇禱嚟噶。上主，我嘅磐石，我嘅救主嚇，願我口中嘅話，願我心中嘅思慮，常在你前蒙受悦納。咁我哋咁樣咧，翻去睇翻今日的答唱咏咧，佢係引用緊聖詠90篇的第二部分，讚美上主的法律，其實咧就係咁樣回應緊剛才的第一篇讀經啊。呢個重要㗎，因為咧佢用嗰個律法啊嘛，咁所以回應啊。係啦。不過12-13咧，都同現今嘅社會好有關係啊。特別我哋而家有一批高官啦，去做竹篙灣啦。咁我哋都要諗一諗，即係有陣時人就係咁啊，自負太高，自負係嘛？咁呢種自負咧，就使我唔覺察到，原來我哋啊，人都會犯罪，有時知法犯法，咁點咧？所以求天主嘅寬恕，求天主咧，真係端正我哋嘅思念。好，咁丙年读经未啊？而家系丙年读经，我哋想去到福音啫。第28页咧，我哋睇呢一个读经嘅安排吓。第三主日开始咧，嗱，路加福音读第一章嘅1-4节，咁跟住就第四章啦。咁系耶稣公开生活嘅开始啦。咁我哋睇29页咧，就系诗歌嘅路加福音。引言啦，咁呢度大家都讲咗好多次啦，系啦，大家真系要睇喎，系啊，我哋放喺度系俾大家方便即刻睇得翻噶，吓。咁啱算咧，今年咧，我哋道理班都以路加为主，即系有阵时教道理都系噶，我哋要参考四本福音都要参考，都学下咧呢一个我哋嘅3年嘅读经循环，即系至少我跟一本啦。做一個脈絡，去補充其他的都得。咁如果冇一個脈絡嘅話咧，我哋真係炒雜咁啊！就難啲跟咯。係啊，唔單止難跟，一個全面觀冇咗。所以一陣間大家聽一聽，我哋讀經嘅時候讀嗰個路加福音，係讀第一章開始啦。第一章開始，因為路加都遇到同樣我而家講嘅。所以我鼓励大家，今年路加年，任何人都好，你可以永远都是慕道者嚟噶。所以弥撒中第一个部分叫做咩啊？
圣道礼啊。个圣道礼叫咩啊？慕道者嘅礼仪啊，慕道者嘅礼仪，即系我哋今年可以，我同你都定个志向啊，将路加福音有层有次咁重新睇一次啊。好，咁我哋今日睇嘅呢系30页啊，用绿色笔啊，系啦，加里力亚耶稣嘅传教生活嘅部分。啊，你要提一提呢点喎、啊？因为路加咧，佢搜集好多资料。不过有啲资料呢，佢冇乜分前后次序啦，就全部放晒喺边度啊？嗱，大家系个红色，我哋绿色嗰个部分啊。应该是指紧咧红色即系呢一30页嘅第二段，路加收集其中一组言行咧系9:51-19:28，咁系嗰个内容咧好难具体知道边个时间。啊，对唔住，住我讲错咗，系啦，唔系绿色嗰个部分，唔系改口，系啊，抹两个十字，系啊，系富耶经途中传教嘅是富耶公徒耶基督中传教。绿色是今天我们读的。没错。绿色是我们今天读的，改得清楚了吗？Ernest，所以呢我们呢正话 Laura 讲得啱、是有些言行是第9:51到19:28，整整几多章啊？差不多有十章咁多啦，好大，称为大插文啊嘛，大插文啊，插文啊，即系冇乜先后次序啦咁。总之佢揾到几多就点啊？系啦，就冇嘥啦，一定要放喺佢嘅福音入边。冇嘥啊！系啊，冇嘥，冇噶啦嘛，系啦，好，记得好。咁而家我哋读咩啊？第31页，听一次今日嘅福音。嗱，各位要小心注意。今日嘅福音咧，系有第一章同埋第四章噶，咁所以咧，我哋一路读咧，大家同我哋一齐睇落去啊。攻读圣路加福音，德奥斐罗阁下，有关在我们中间所完成的事迹，虽然已有许多人。依照那些从开始就亲眼见过并为圣言服务的人所传给我们的编写成书，我也从起头仔细查访了一切，认为有必要按次序给你写出来，为使你清楚知道给你所传授的道理是正确无误的。那时候，耶稣充满圣神的能力，回到加利纳亚，他的名声传遍了附近各地。他在他们的会堂施教，受到众人的称扬。耶稣来到纳扎勒，自己曾受教养的地方，按他的习惯，就在安息日进入会堂，并站起来要诵读。有人把以撒以亚先知书递给他，他于是展开书卷，找到了一处，上边写着。上主的神临于我身上，因为他给我付了油，派遣我向贫穷人传报喜讯，向俘虏宣告释放，向盲者宣告复明，使受压迫者获得自由，宣布上主恩赐之年。耶稣把书卷卷起来交给侍役，就坐下了。会堂内众人的眼睛都注视着他，他便开始对他们说：你们刚才听过的这段圣经，今天应验了。上主的话
基督，我们赞美你。好清楚两段啊。嗯。咁讲讲啦，第31页啊，31页呢部分，其实咧就今日嘅读经咧系想我哋听第四章嘅，不过咧又唔好错过路加一开头呢四节系整本福音嘅开始喎。咁样咧，教会咧就安排咧好似一个前导咁样摆喺度俾我哋听一听啦吓。咁你听见佢第一句说话咧，得奥斐罗阁下。咁德奧斐羅咧係一個人名嚟嘅喎，咁我哋喺旁邊紅色框嗰度咧就將聖經詞典嘅解釋俾咗出嚟啦。咁 Theophilos 啊 ，Theo 係嘅即係解天主 ，Theo 即係神 ，Philos 係啦 ，Theology 嘅 Theo 係啦，天主嚇。然之後 Philos 咧嗰個字咧 ，Philos 係啦，希臘文嚟嘅嗬，係愛啊嘛，愛係愛嘅有愛嗰個愛，有愛嘅愛嚇，所以聖經詞典就話佢意思係天主嘅朋友，朋友啲就咁。其實咧，好難搞。愛天主的人，又或者天主所愛的人，總之就係你同天主做咗老友，咁啊天主係你老友，你係天主嘅老友。阿老友即係阿路加就話：喂，天主嘅老友，咁又或者話：喂，天主你係佢嘅老友咁。系啦，咁到底系一个真实嘅人名定系一个虚名咧？咁旁边呢度都有讲噶，咁样咧就有两个讲法啦。有人就话咧系文学上嘅虚名啦，咁系冇呢个人嘅。咁样拥护呢个讲法嘅人都有唔少，因为咧喺希腊罗马帝国时代咧系冇呢种习惯。咁相反咧，喺书前边提一个真实姓名，好像一個罪呢個習俗咧就好普遍喎。咁譬如咧舊約嘅馬加伯下同埋德訓篇呢兩部書咧，都受咗呢種希臘習俗嘅影響。咁仲有咧就我哋呢度寫咗閣下啦。咁司高聖經本來就叫君座，係向一位顯貴人物，例如係高級官員啊、總督啊、省長嘅稱呼咧。咁所以咧就有啲學者咧就認為德奧斐羅貴人咧係路加同埋。仲有大家要知道，路加福音开头是德奥斐罗阁下，咁而另一部书下四部福音之后嗰部叫做中途大事录嘅第一句都系写俾德奥斐罗嘅喎，咁所以咧有人话咧，可能到写中途大事录嘅时候咧，这个德奥斐罗咧已经皈依咗基督信仰啦，所以就唔使叫君座啦，咁样另外咧。教会有古老的传说咧，就话呢个人咧，呢一位德奥斐罗咧，本来是安提约基亚的贵族，吓经百多禄的手咧就受洗入教，后来咧就被中途委任为安提约基亚同埋凯撒勒亚教会的主教。咁有咩讲法啦？路加边啲位嚟噶？路加头先嗱喺希腊人，希腊人喺我哋喺29页。嗰度提到啊，大概生于安提约基亚，做个医生。佢老友啊，会唔会真系有个咁嘅人咧？佢老友啊，系啊。咁嗱，呢度咧，俾大家知道咁有趣味嘅一个人。咁你可以话系噶，系噶。我哋都系天主嘅老友，天主都系我哋嘅老友，咁都系写俾我哋噶。邊個想做天主同天主做老友？嚟啦嚟啦，睇下啲朋友。天主係你老友嘅，咁啊點啊？聽啦，冇錯，係啦。咁好啦，跟住嗰幾句説話咧，都好有意思喎。佢話有關喺我哋中間所完成嘅事蹟咧，已經有好多人依照嗰啲從開始就親眼見過，見過，即係見證人，係傳俾我哋。不過就未成書，即是話可能是口述見證人口述，然之後編寫成書啊，即係由見證到口述，然之後到成文到成書。仲有為聖言服務的人啊，即係意思指咧，佢唔單止親眼見過，佢願意為聖言而服務，所以佢傳俾我哋，所以去傳。可能傳咗之後點啊？傳到咁上下咧，要編係啦，要寫啊？點解要寫咧？點解要寫咧？我唔係要寫啲嘢俾你咩？我記唔記得啊嘛？咁我咪寫俾你咯。
我字条都写两张啦，而家就 WhatsApp 你冇得抵赖啊！但系咧喺初期嘅基督徒嘅时代咧，就可能系时间耐咗啲，时间耐咗啲嘅时候咧，惊下传下传下，即系搵唔翻你噶嘛？过多30年之后搵唔到你啊！咁啊睇下佢有冇写低。系啊，嗱，即系个如果个时间耐咗啲之后咧，就系、是、中途个中途可能会离开噶嘛，咁离开咗世界啊，咁所以咧就发觉咧需要写低落嚟，写低落嚟。而且咧，有人都认为咧，唔单止写低，你睇内置啊，都要喺唔同嘅场合，喺唔同嘅聚会读翻出嚟啊。所以呢个读翻出嚟呢样嘢咧，系非常重要噶。佢咪得闲无事。寫低，為咗將來咧，你可以譯出嚟賺錢咧。係啊，係啦，冇錯呢個。隨住嗰個團體嘅發展咧，慢慢慢慢咧，所聽嘅道理啊，你需要寫低，好使喺唔同嘅團體，喺不同嘅時代都能夠一脈相承咁樣講翻出嚟啊！所以佢繼續第二段就話呢、這個福音嘅作者，我亦都從頭。仔細訪查曬所有嘅嘢，啊，咁佢認為咧有需要按次序幫你寫，給你寫出來，咁寫出嚟清楚知道咧，給你所傳授嘅道理係正確無誤嘅。咁呢段都重要㗎，重要㗎。即係福音，路加福音，佢寫出嚟係點㗎？親眼見過，而嗰啲親眼見過人願意為聖言而服務，傳俾我哋。然之後編寫成書，佢即係路加嘅聖有喺度噶啦。係啦，已經有。不過佢話我要從頭再查訪一次，仔細咁按次序為你寫翻出嚟，為你寫係係使你明清楚知道，我哋向你所傳授嘅道理係正確無誤。我哋可以咁話，佢第一佢保存信仰，第二。传递信仰，佢亦都向你解释呢个信仰。OK， 好，好。咁而家有咗呢个大前提啦，我哋入第四章咯。系啦，32页吓，咁样咧，佢一开始就话那时候耶稣充满圣神嘅能力。咁其实咧呢一个段落咧，我哋喺上高有几行细字咧，就提一提翻啦吓。呢度第四章之前咧。啊，當然啦，《路加福音》第一、第二章是耶穌的童年史啦。咁第三章咧就使者約翰出場啦。三章嘅21、22節咧就是耶穌在約旦河受洗嚇，所以天開了，聖神已經嚟咗，停喺佢上邊噶啦。咁跟住嘅23至28節咧，路加就擺咗一個好長嘅耶穌嘅族譜，佢係想話俾你聽，耶穌基督最終係天主嘅兒子。跟住第四章1-14節咧，就係、是、我哋冇讀噶啦嚇，咁係耶穌被聖神引到去荒野受魔鬼嘅試探。而家我哋讀嘅試探之後，係啦，所以佢再講耶穌充滿聖神，因為佢被聖神啊引導，係啦，進入曠野嘛，係啦，啊，即係耶穌打完牧人行，打低啲魔鬼啦，係啦。而家出嚟啦，出嚟打你。系啦，所以咧就话佢回到加利勒亚，佢嘅名声已经传遍附近各地啊。嗱，所以咧我哋要睇路加福音，好清楚。第三章之前啊，系耶稣嘅童年史。好得意噶，佢由佢马槽出世，讲到佢第八日，又讲到佢40日，又讲到佢12岁。跟住收口，啊、一讲咧、就讲到咧约翰嘅出现，耶稣嘅受洗，佢30岁啦，跟住佢嘅族谱，跟住三退魔友，咁、今日我哋读嘅咧就系、是、三退魔友之后，耶稣公开咁样传道啦。好，嗱，我哋喺右下角嗰个地图咧，你见黄色标示咗咧，嗰度叫納匝力啦，咁但係納匝力咧係屬於你見到納匝力嘅上高咧，黑色字嘅加利力啊，係加利力啊成個區嘅範圍嚇。咁耶穌係
翻翻去加利利亞。佢仲有要明喎、加利利亞嘅納扎勒點解唔係白蘭啊？如果按照呢個馬頭福音咧，佢就話嗰、那個叫咩皇帝做咗，做咩咩嘢名做咗皇帝？阿爾克勞係啊，大亨諾德嗰個。咁所以佢咧就唔翻，唔敢翻白蘭，就去咗邊度啊？佢阿媽。咪都系弱室嘅鄉下，咁係佢仲有間屋叫弱室啦，係啊，今日納扎勒不過基本啦，他被稱為納扎勒人係馬係啦係啦，他被稱為納扎勒人，而瑪利亞咧都係納扎勒領導嘅喎，係啊，納扎勒嘅瑪利亞啊嘛，係啊 ，OK， 係好啦，咁樣所以亦都話咧。耶穌根本已經在加利利亞，他的名聲傳遍附近各地，是整個加利利亞區域。欸，我要改正你。是。改正。約瑟的鄉下是白蘭。是，約瑟是住的屋子。因為你不可以說不是的。因為他是達美的後裔。達美是哪裡人啊？白蘭人。見到嗎？ Okay， 所以不要叫香港人得可以好，唔該。我讓咗，係唔係 ？OK， 好啊。嗱，我哋睇聖經有時要玩下，即係要好認真。但認真嘅時候咧，唔好太緊張。反過嚟咁，你明啦。原來真係噶，約瑟嘅鄉下係白蘭。反過嚟，瑪利亞嘅鄉下咧，納扎勒喎，佢住喺嗰度噶。所以天使咧。不是去白蘭找他的，就去哪裡找他？天使去納扎勒找瑪利亞。那天使去哪裡找約瑟？都去納扎勒，當時約瑟在納扎勒。OK， 算了，如果不是他不用這麼勞師動眾走去白蘭了。你知不知道白蘭很下的？是啊，如果大家拉大個地圖，白蘭在耶路撒冷以南的。是啊，落到去下低猶大的範圍的。靠近這裡啊。好近好近咩海啊？嗰个好近啊，唔系好近噶喎，喺唔近啊，唔近啦，仲你望下啦，真好近嘅啫嘛，唔近啊，近耶路撒冷多啲啊，耶路撒冷以南。边个时代？咁咪隔篱咯，仲隔篱？你睇睇啊，九点钟位置啫嘛，真慢。即系大家，如果你去过耶路撒冷。去過聖地咧，你知道實在上唔係好遠嘅。即係如果你比起一啲地方，譬如中國咁咧，就真係唔遠。但如果你話嗰度咧，為佢哋嚟講咧，即係香港咁多，好遠㗎。Okay， 好啊，得繼續。好啦，喺加利利亞咧，耶穌已經喺會堂施教，受到眾人嘅稱揚。然之後咧，佢就話耶穌嚟到咗納扎勒，不過納扎勒係佢自己曾受教養嘅地方嚇，咁就真係佢喺約瑟嘅家庭長大啦，所以係今日嘅納扎勒約瑟聖約瑟堂稱為教養堂，就係因為呢一句聖經嚇。咁耶穌嚟到納扎勒，按佢嘅習慣喺安息日進入會堂。并站起来要诵读，即系耶稣都系读经员嚟嘅。系啊，犹太嘅男子喺安息日就会去会堂读经。系啊，咁如果你睇翻我哋上文讲啦，系啦，第一篇读经啊。吓，其实咧佢唔系上文意思系上文咧系指古老嘅犹太会堂嘅一啲嘅礼仪啊。咁其实咧佢系可以。即係呢個會堂長啊，就係啲侍役啊，咁咪會去揾啦呢個即係不同嘅人啊，去讀經噶。咁係嗰種民眾嘅參與。咁即係耶穌咧，係好慣常入會堂，所以佢哋都會揾佢咧去讀經嘅。好啊，好啦，咁我哋見到呢幅相咧，就係今日嘅納扎勒嘅話説係耶穌當時。安息日入的會堂了，這個會堂教堂那個位置、位置上高，今天的教堂好，跟著33頁，耶穌要誦讀，就有人呢，有人將伊撒爾亞先知書遞給他。要注意，他一讀伊撒爾亞先知書，
之前做啲乜考你。第一，佢已经有一连串嘅祈祷准备心灵，赞颂系啦，系嘛？赞颂包埋上妈，包埋圣灵，然后读咗律法，读咗律法 ，OK。读完律法之后呢，佢哋而家咧会读先知书，然后先至会去翻译或者翻译同埋解释。好，咁所以你明嘅话咧，你睇落去，其实而家已经读咗法律噶啦。啊，而家耶稣读呢句啦。系啦，咁样耶稣嘅但系读以赛亚先知书读边度咧，就耶稣自己拣噶咯。佢展开本书卷吓，咁样揾到一度啱，咁佢就读啦。上主嘅神临于我身上，因为他给我付了油，派遣我向贫穷人传报喜讯，向俘虏宣告释放。向盲者宣告复明，使受压迫者获得自由，宣布上主恩慈之年。咁呢一段咧，其实就喺以撒以亚先知书，我哋旁边红色格嗰度摆出嚟噶啦，61:1-3，又或者即系缩窄啲系1-2咧，就睇到接近嘅内容啦。咁不过就有啲出入，相当接近，不过又有啲出入喎。咁樣咧，譬如嗰句咯，死壓迫者獲得自由啊！啊，咁原來咧就要係以撒以亞先知書嘅58:6嗰度先揾到嘅喎。嚇，咁好啦，咁學者點解咧？點解釋咧？就係第一，耶穌時代佢讀嘅以撒以亞先知書咧，就應該唔係讀這個猶太人嗰個版本希伯來文版本，而係應該當時係已經讀緊70士譯本。我又唔覺喎，耶穌識希臘文咩？係調轉，當寫嘅時候啊，係寫嘅時候呢，佢話耶穌識希伯來文咧，我諗都 OK。耶穌講嘅係咩話？阿拉美語，講阿拉美語。咁佢識希伯來文都唔奇，一個咁嘅鬥木佬點會識埋啲咁鬼多啲高深嘢㗎？希伯來文已經算高深，哎呀，希臘文啊、拉丁文啊，錄音嘅時候係，佢咧直接抄嘅時候咧，佢唔一定係由希伯來文去譯，反過嚟咧，佢可能抄緊70原始本啊，因為70原始本。是希臘文的譯文嘛，他就照抄。但他照抄的時候呢，他想到什麼？是的，引用得比較自由，就引用了這個58:6那句了。是，總之一堆東西，相同的擺在一起，一點都不奇。我們今天寫文章都會的，是吧？即是我們引用教父的文件，咁我哋未必啊，系即系点讲啊？从佢嘅原文啦、啊，希列文译可能已经有啲人译咗做中文。咁我咪顺势点啊？用中文译本写落去咯。但系写嘅时候呢，有可能咧系记喺个脑度，写。咁嘅时候写下咧，亦都将类同嘅一啲章节、类同嘅信息写埋落。佢觉得喺呢度。即是他不是我们今天所说的 quoted， 都是 quoted， 不过比较自由派的 quoted，OK，、okay？ 那就可以明白了。那就基本上呢，你看下去了，是跟希伯来文版的以撒以亚先知书、我们今天诗高所译的呢、基本一样的。好了，那你看到写着希列未几喎。是啊，咁其實以撒以亞嘅61入邊都有講宣布上主恩慈的喜年啊嘛。咁喜年咧就係、喺舊約入邊咧，喺立未記嘅25:10入邊咧就要提到呢、一個喜年嘅制度咧。即係話嗰個咩？其實咧一塊地咧，如果喺上高耕田咧，每7就要休息一次，叫休息安息年嚇。咁然之後咧，每7年。即係7×7=49+1，第50咧就可以稱為喜年啦。咁樣咧就豁免曬所有嘅債務嚇，
奴隸可以翻屋企啊，回復自由身。咁可能呢一個係一個比較理想嘅一個理想啦。有冇實際上一個重整啊？係啦，一種光復嘅種重整。咁但係係咪有實現過啊？咁就好難講啦。係啊，又點？不過有一個咁嘅理想喺度。係啦。咁樣我哋一陣間先再講點解耶穌要讀呢一段啦。我哋繼續講埋先啦，好冇？講係啦。咁佢即係跟住讀完，就將書卷卷翻去，交翻俾個侍役。佢因為好貴重㗎。係啊，一個會堂得一卷嘅啫嘛。咁跟住佢坐低，會堂入邊眾人嘅眼睛注視住佢，因為對佢有啲期望，係咪？跟住佢話開始講咯喎。你記得我哋頭先講過啦，讀完法律啊，讚頌完天主，讀法律，跟住讀先知，跟住咧一般係有翻譯及解釋嘅，咁所以大家望住佢，咁耶穌就講佢嘅翻譯及注釋咧，就係、是，但係佢只係講咗一句。係啊，諗住佢即係滔滔不絕咁。我睇你有幾多嘢講。係啊，啊，佢仲要坐喺度喎。嚇，坐喺度。呢個師傅嘅表現點㗎？師傅。因为一般来讲师傅会坐在这里讲的、一个老师反过来呢学生站在这里那这里已经有一个隐喻了是的耶稣先是这个 teacher、耶稣讲一句而已留意、耶稣说你们刚才听过的这段圣经今日应验了今日应验那应验在哪里在他身上，在他身上，耶稣身上，他就是那位上主的神暗于我身，耶稣，因为他向我传付了油，耶稣派遣我这个耶稣向穷人传理信，使俘虏宣告释放，向盲的宣告复明，使受压迫的获得自由。宣布上主的时间到了。是的。上主的神临于我身上给我付了油派遣我。其实呢同一个场景呢在第三章耶稣受洗的时候呢是出现过的。是啊。是表示他是墨西亚他是充满上主之神那一位。他是被上主派遣那一位。只不过呢在路加福音第四章这里呢耶稣在纳匝勒的会堂他亲自打开书卷读这一段呢而且发挥了呢讲得清楚一点告诉我们听呢他的墨西亚使命就是具体到要向贫穷人传布喜讯向俘虏宣告释放向盲的宣告复明受压迫的他要给他们自由宣告上主恩慈之年天主的时间所以是墨西亚整个使命呢怎样具体的实现而且他说今天在他身上实现了所以如果我们要认识耶稣、这一段呢、可以说他就职礼的时候的一个宣告那你要明白的话呢看他日后做什么、是的所以就要看整本路加福音怎么说耶稣逐章逐章逐章看一个一个那你明白他在说什么了、不过现在这段非常重要打开了上主的时间到了恩慈的禧年已经展开了在耶稣身上天国来临、天国的时间已经在目前了那现在呢是这个这样的邀请我们去听去明白去跟他一起你们刚才所听的这段圣经今天不是明天是今天今日不用等的应验了要应验在耶稣身上、所以谁想认识耶稣呢就是慕道者、我一定说你讲这段、他认识这段就认识耶稣、他认识了之后慢慢要消化的咁啊，繼續睇落去啦，一章一節，一章一章咁睇。當佢越睇嘅時候，就越明白呢段啊開宗明義所講嘅嘢係點樣實現，簡單到貧窮嘅人傳喜訊。按照呢一個路加福音啊，第一批牧羊人係啊，第一批就牧羊人啦，就係聽到基督降生嘅喜訊，所以係真係窮人。
得到喜讯，俘虏宣告释放。咁呢个睇到噶，受呢个麻风病所俘虏咗嘅呢啲病人啦，获得医治释放，甚至被魔鬼所缠绕嘅，亦都获得咗释放。盲嘅见到唔使讲啦，受压迫嘅啦，获得自由，系由内心慢慢到外边，由外边到内心，因为基督嘅缘故而获得自由。呢个自由呢？不是只是说我做啲乜就做啲乜，有个自由，呢个自由仲系自由。有时呢，为获得真正嘅自由呢，系以自由嚟换取。耶稣就系咁啊，佢被捕，被钉在十字架上死，佢冇自由，但佢付出呢个自由，为换取咩呀？更大嘅自由，就是天主子女嘅自由。而我哋都系咁。好啦，咁我哋话阿欣你揾到喎，34，你讲几句啊？34页，一个就系1997年香港回归嘅时候嘅祈福弥撒嘅成个嘅小册子，咁你见到啦，34页啦，我哋嘅读经一系读咗出谷记啦，哇，出谷记喎、哦。咁你谂一谂啊，律法啊，即系次第次次地颁布十诫，天主颁布十诫、哦。你谂一谂，最重要嗰段啊，路即系出谷记吓、啊，西乃山颁布十诫。你谂一谂，即系耶玛亚神，系啊，佢喺咗边度啊？翻到耶路撒冷重建圣殿之后点啊？企喺嗰个木台上，高高嘅木台上、去读律法啊嘛。所以当时我哋有咁嘅谂法噶、啊，有咁嘅谂法噶。搭唱咏都系呢篇喎、哦，都系呢一篇啊，都系呢一篇啊。所以将来啊，呢一段读经要喺天安门高高嘅迷门楼上边读出嚟啊，使中国嘅人民啊都可以蒙受天主嘅律法嘅、啊，获得自由啊！啊，真系好得意喎，消化咗喎。咩消化咗啊？即系都系今日嘅搭唱咏，都系今日篇福音喎、啊。你睇下啦，35页啊，你都系喎、啊。加利略纳扎力会堂读先，伊撒以赛亚先知书、啊，都系今日应验了。所以我哋要继续加油，做乜嘢啊？向穷人传喜讯、向俘虏宣告释放，使盲嘅复明，使受压迫嘅获得自由。宣布上主的时间到了，月黑夜星光更灿烂。好啦，咁阿欣呢都放咗啦一段啦，嗰一个嘅你哋可以揾到噶，一个拎拎有一个连结啦，咁你会揾到咧当日嗰台弥撒教宗写俾胡枢机嘅一封信啦，陈日君主教嘅枢机嘅讲道啦，汤枢机嘅讲道都有喺度噶啦，咁你自己基督主教嘅祈祷文啊系啦，咁你可以 click 入去自己慢慢欣赏啦。你基督主教咧就系、是、当时咧系君士坦丁堡嘅宗主教。所派遣嚟香港嘅都主教，咁嗰日咧，佢都有參與啦呢一台彌撒。咁啊喺呢個彌撒禮成之前啦，即係喺降福之前啦，佢做咗一個祝福嘅祈禱。咁當然啦，當時佢用啊英文，咁後來登喺神學論集咧係中文嚟噶。咁大家值得睇噶，睇呢一啲咧。俾到你真的要看看天主是历史的主宰，无论今天变成怎样都好，天主的话不会过去的。所以今天我们在读这篇读经的时候，给我就想起这些事，想起你好，想起什么Nehemiah 啊，大家明白 Nehemiah 的处境，还有明白路加福音这一段的处境，你就会说天主啊，怎会在上年期第三主日丙年读经，你会将这些事
又铺陈在我们面前，真的使我们百感交集，燃点我们的希望，亦都是我们今时今日的使命来的。做啦，好啊，三十六页，系一啱啦，即系我都觉得要今日嘅读经咧，同埋福音咧，其实都提议我哋咧，去睇一睇翻嗰个犹太会堂，以至到对我哋今日嘅影响嘅喎。诶，其实我哋嘅应该话咧，我哋嘅圣道礼，即系我哋所谓慕道者嘅礼仪啦，系基本上系会堂礼一样嘅。你见到咧，最初咧系中途时代啦，佢哋去会堂噶。他们去圣殿的、直到会堂、有些单打他们的说话、他们真的难于入去、特别越来越多希腊的教友就自然不会去会堂、所以在公元150年由斯定的记录里面、他们就会将会堂礼的一些元素、放在这个圣餐礼，就是说主的餐或者这个圣祭礼之前，所以今天的弥撒其实融合了会堂的礼仪和、圣餐或者说这个主的餐的礼仪的一个结合来的。结合来的。那同样啦，我们的弥撒第一部分圣道礼是什么？我们会读、圣经啦，按十二宗对由斯定就讲了，是宣读呢中途同埋先知嘅记载，系啦，咁然后咧，佢哋会个主席咧就会讲嘅，讲呢个即系好似佢嘅翻译啦，佢嘅解释啦，嗰、那个讲道，咁然后咧亦都会有祷文啊，站立祈祷啊，系站立祈祷嗰、那个祷文啊，嗰、那个 Mida， 站立祈祷啦，咁样，咁所以咧。类同的，即是几类同，所以你一听到会堂礼，你应该想起我们的圣道礼仪，即是我们的慕道者的礼仪、好啊，怎样叫慕道者礼仪啊？因为早期教会呢，圣道礼是慕道者可以参加 的。到今日啊，希腊的教会啊，东方礼呢，在这个礼仪完了之后，就大声嗌：走走走，慕道者出去，慕道者出去，闩门，闩门。咁點解？因為佢哋要離開去學道理啦。當佢領洗之後咧，佢就可以留低參加主嘅餐呢、這個聖祭禮啦。咁所以俾大家明白。好，猶太會堂監啦。哦，呢、這個咧就我去過嘅，喺以色列嘅啫。以色列係一個山上高，山上一個好僻好僻嘅位置嚇，咁竟然保存咗，就有可能到今日嚟講咧，都仲係揾到最古老的一世紀的猶太會堂，係啊！你見到係坐幾多邊啊？三邊、四邊都得，個門口入去。係咁樣咧，中間係咩啊？嗱，個咪讀經台咯，係啦，個 banner 咯，高台啊，高台都繼續存在喺高台，係啦，個高台個位高高要高，企得高嚟讀經，因為使大家能夠聽得到。係啦，係中間㗎，係啦。咁另外有一個又都好。梅瑟的宝座就坐在这里教训的，坐在这里教训的，耶稣是不是坐在那里呢？是的，这个值得问了。好了，这个梅瑟宝座是很鲜明的。那到37页了，我们看到今天香港罗便臣到80号那个犹太的尼亚会堂呢，都有这样的格局的。你看个读经台很高的，很高的，中间占在中间的位置，是的，很突出的位置。而经柜呢，是放在那个靠墙啦，靠墙嘅，你可以叫做拱壁都得噶。系啦，咁样，然之后两旁系座位啦，然之后再旁边系妇女嘅座位。咁喺上边啊？如果有双座就系二楼，因为佢哋基本上男女分开嘅。好啦，咁你亦都喺左手边嗰度咧，见到咧有另外一个啊，苏珊娜揾到嘅一个咧，就系有啲犹太会堂咧。都需要将个读经台放在旁边的，因为个环境需要。系啦，好啦，咁我哋睇睇咯。系咁啊，教会啊，初期都系咁噶。系啦，基督徒嘅教会啊，我哋系啊，咁你会将个都系同犹太会堂类同咯，将个读经台放喺中间嘅。
咁呢個睇到啦，伸出嚟啦，高咗嘅三角形啊，山形嘅設計，山形啊嘅設計，嚇、啊，即係真係要西奈山啊！嗯、好啦，咁跟住你仲睇啦，三十九頁啊，希臘嘅五世紀啊，一個讀經台啊，都係山形嘅，見到嘛，都喺嗰個聖堂嘅中間嚟嘅，即係個聖所伸延伸出嚟啊，係啦。如果你今日去厄骨所啦，變咗好近啲群眾啦、啊，大家會聽得到。所以你去厄骨所啦，你都見到啦，譬如話聖約望嘅大殿啦，個遺跡咧都係中間嘅，甚至無啦聖母大殿厄骨所啦，嗰、那個讀經台啦，個遺跡都係中間，甚至你去到腓利巴，我好中意嗰度啦，你見得到啦，佢嘅遺跡都係喺中間。哎呀，有啲導遊亂咁噏嘢，因為佢根本冇做過研究。他们都不知道那里是什么，所以等于监拿你知道中间那个州是读经台，那你去到厄骨所去到腓利巴都是这样，那而实物呢你见到了第五世纪的 Emble 是中间的，那你比对回这个犹太会堂啦，好了四十页啦，Santa Sabina， 那呢中间你现在变成了一个 choir 啦，哦、真的叫跨牙的喎，見到嘛？好像 Bama 咧 ，Bama 好大噶嘛，咁啊大到啦，咁咯。只不過咧就由一個讀要見到兩個讀經台嘅喎，一個是向住祭台讀嘅，讀書信啦、啊，讀呢、這個先知啦、嗯，因為佢介紹耶穌嘛。咁而另一邊咧，那個讀經台咧就向住群眾讀。咁你見得到嘅一定係支大蠟燭嘅。是復活節的蠟燭，那一定是讀福音的。好了，這個這樣的處境在 Santa Maria Cosmedine 羅馬的美麗的聖母大殿、美麗的聖母堂，我在羅馬讀書、就是、個個禮拜我都要共祭的，因為怎樣這個是東方禮的聖堂、很漂亮，你看到讀福音台、讀這個書信台的，是啦，有啦，復活蠟燭嘅就係讀福音嘅。好啦，咁又睇落去咯喎。四十二頁嘅六世紀嘅羅馬聖魯寧座堂啦，祭台伸出嚟嗰度，你見到係啦，讀福音嗰度嗰個台咧係有蠟燭嘅，我嗰、那個係啊，係啦。就而隔離另一個咧就係讀書信，不過呢個聖堂好似有個發展嘅喎，你話俾我哋知。係啊，因為咧，佢本來咧。即而家嘅司祭所，其實就是原來嘅聖堂，唔夠用啦，佢就將個司祭所擴大、擴大、擴大咁伸出去。我應該咁樣話，而家嘅司祭所就本來係原來嘅聖堂，原來嘅聖堂嚟嘅，因為唔夠大，就將嗰原來嘅聖堂變咗司祭所。咁喺個祭台嘅嗰個拱壁打破佢。就變成今日嘅大嘅聖堂啦，咁啊其實咧係一世一代喺個祭台中間黐埋佢咁解。好啦，無論點咧，大家去到睇一啲書就明噶啦。咁唔多講。好啦，羅馬嘅聖格萊曼大殿43嚇，四十三頁嚇，係十二世紀嘅喎。咁你睇見個聖所嗰度咧？伸出嚟咧，都見到個 choir， 亦都見到左右兩邊兩個讀經台啊。咁樣有復活蠟燭嗰個咧，就係讀福音嘅，係向住群眾讀嘅。咁另一端嗰個讀書信嘅台咧，就啊，你見到嗰本書個擺嘅位置咧，係向住祭台讀嘅。咁都係呢一個格局嘅發展嚟噶。後來慢慢發展啦，將兩個變成一個都得噶。讀書信嘅同讀福音嘅。變成一個，而且咧變到係雙層嘅喎 ，double deck 嘅喎，咁樣咧嚇，double deck 嚇，double deck 又夠高啦，就因為咁樣大家可以聽得到。你見到咧啊，紅色嘅箭嘴指住嗰個位咧係讀書信嘅，而再高啲咧，再高啲嗰邊咧嚇就係讀福音嘅位置啦。咁其實咧，正話你話中間嗰個咧，係都可以咁噶，即係一邊向住祭台做。一邊再高一點，咪向住群眾讀咯。咁呢個咧係威尼斯嘅聖馬爾谷大殿啊，好。咁就只不過係移咗去側跟啦，成個台移咗去側跟。好啦，而家我哋去到45頁啦。呢、這個澳門嘅聖奧斯定堂係啦。咦？點解啊？咁
你要见到旁边呢有一个点啊，讲道台啦，讲道台啊，是琴上去讲道的。是啊，不过呢你摆咗佢呢度啦，应该摆下边嗰个先就好啲啦。因为嗰一个呢是罗马耶稣堂啊，耶稣堂呢，耶稣会嘅总会嘅堂啊。是啊，是比呢正话呢45页嗰个好似定堂古老古老古老，所以应该将佢调转。啊，即系罗马嘅耶稣堂，唔紧要噶。阿欣系 PPT 全部咪调转佢咯，即系46就变45，45变46。系啦。啊，好啦，咁系讲道嘅啫。系咁46咧就清楚啦。嗯，因为当时咧，即系伊纳爵起呢个耶稣堂嘅时候咧，佢都愿意咧，就系话呢个堂咧够阔嘅。嗯。舞柱使人人都睇到祭台做紧啲乜，而且好重视嗰个解释，嗰个翻译同解释，因为当时咧拉丁嘛拉晒一丁噶啦嘛，咁于是乎咧就要喺中间有一个好大嘅讲道台啊，咁啊可以话你用拉丁读完又好，咁去到呢个讲道台啦，咁佢亦都会再读一次，又解释一次。我细个都系咁噶。我细个啊，一阵间我哋我今年71啦，所以呢一阵间你有个香港主教系47咪咁咯，我都话你最好留低俾大家望下啦。咁1950我出世嗰阵时啊嘛，系啊，香港嘅主教座堂咧，你都见到啊，呢个叫黄景贤神父啊，系喺个讲道台嗰度吓讲道，系啊，喺呢个位置咧，咪咁大家咪会听得到咯。吓咁点啊？咁佢真系噶。好多次咧，神父上到去啦，将用拉丁读嘅福音咧，佢又喺嗰度咧讲一次，即系翻译啦。咁嘅跟住开始讲到啦，咁啊即系好似即系尼玛啊，就真系咁咯，系啦，系啦。好，咁啊去到48，咁啊九龙华人伊纳爵小堂咧，系啦，而家就好靓啦。不过我记得喺佢装修之前咧，嗰、那个讲道台。那個位置已經在這裡了、欸、其實是香港石果僅存唯一一個還剩下的港道台，是非常寶貴寶貴好寶貴無賊啊，大佬，那讓我們明白到即是這個聖言的重視。是啊，其實如果上回去讀福音能夠在那裡講道，這個就真的好。不過這樣神父年紀大了，琴上琴落咧會跌親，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要值得諗。只係重修嘅時候咧，就利用呢、這個講道台嘅環境咧，亦都將個洗禮池咧做喺嗰個位置。誒，其實呢個有傳統嘅喎、，Chapelou 嘅洗禮池，主教座堂嘅洗禮池就係咁，因為嗰個讀經台或者講道台咧，就好似咧宣告復活喜訊嘅地方。喺邊度宣告復活喜訊啊？在耶稣的坟墓嘛，天使咪喺嗰度讲，你点啊？耶稣已经复活咗啦，咁啊！因为当时圣伊纳爵小堂都仲有自己嘅洗礼堡噶，只不过后嚟咧先至归翻入圣德勒撒堂咁解嘅啫。好啦，咁啊，49啦，咁啊，99年嘅时候啦，呢一个青衣好靓噶，圣多麦中途堂系啊，嗰、那个即系成个环境。好靓，呢、這个都当然啦。阿余修女做咗啲功夫，个读经台咧好 solid 噶，系好似一棵树啊。而嗰个祭台咧系即系两只手举起嘅。好，我哋又嚟到咯，2001年啦，嚟到贵堂啦。系啊，咁你见到陈主教喺嗰度讲啦，一个读经台系同祭台咧。一樣的質料，一樣的莊嚴，表達出咧係聖言嘅筵席同埋聖事嘅筵席啊！係讀經台同祭台嘅呼應嘅嚇，可以話咧，尼撒經書總論咧就係話係兩個筵席啊！如果我就話係一個筵席嘅兩盤菜，兩個主食。好，跟住51頁咧，就2002年落成嘅天水圍聖饒里諾堂啦。这个就全部是余修女的设计了。是啊。好了，跟着呢2006年落成的圣安德勒堂在将军澳。
好靚嘅讀經台，有得解釋㗎，喺度撒網㗎，而且要旁邊行上去，好有上西乃山宣布法律嘅感覺㗎嚇，撒網。咁同埋咧，佢個成個設計唔係隨便作幾條線，佢係講緊咧耶穌度呼召啊，上安德右邊撒網啊，跟住網落咗153條魚。好啦，好，咁由呢度咧。去到咪三頁啦，我已經去到53頁，即係讀經二嘅結構啦。好，我哋係再見到個圖表啦嚇，咁樣各位停一停先，今日我哋帶你行咗多路噶，又艱難，係咯，係咪啊？跟住去咗希臘，去咗羅馬，翻嚟香港，一脈相承。一脈相承，教會話讀經台唔可以做其他嘅嘢，只可以係為聖徒禮而設立。但係亦都要明啊，有啲機會咧事與願違。譬如有個出名嘅 Piero Marini 教宗。即係約望保錄二世嘅時候嘅禮節師，佢寫個篇文，佢話有啲嘢好特別，唔係間間聖堂都合理嘅，即係點講嘅安排，有啲嘢有缺陷就有缺陷。譬如舉一個例，羅馬百多六大殿，聖保錄對唔住係啦，幾間大殿冇讀經台，讀經台唔見曬。拆曬，因為當時拉丁向住嗰張台自己左啊右啊右啊左啊，將佢撳扁咗咁，連主教嘅座位都冇，連主禮嘅座位都冇。所以今日好唔同啦，我哋將呢啲都明顯化，所以大家喺設計聖堂要注意翻。在禮儀憲章講基督的親臨在禮儀當中個死個臨在，在教友的祈禱當中，所以教友席是基督臨在的地方，在主禮身上主禮的座位，在聖言宣讀的時候，在讀經是鮮明的讀經台，鮮明的讀經台，在聖體聖事，在這個祭台上，所以這四樣東西都是基督親臨的地方。好啦，咁而家講翻讀經二啦。第二篇讀經嚇，我哋係會繼續讀格林多前書嚇。大家知道丙年第二到第八主日咧，係讀格前嘅十二至十五章嘅。咁54頁咧，我哋又睇翻啦，保羅嘅行程。冇字啊，因為格林多前書好鬼長啊，所以咧三年都讀噶。是不是三年啊？是啊，甲乙丙年都有。甲乙丙年都读噶，见唔见到啊？甲年是一至四，咁啊，乙年是咩啊？六至十。六至十。咁啊，六至十一。十一啊，系我睇唔到，你对眼好过我啦，依家。咁啊，丙年咧？十二至十。十二到几多啊？十五。十五。系。整大啲俾我啦。几？好啊，各位，咁你明噶？呢个咁嘅读法咧，系因为每一年啦，我哋都可以读到，但系同时咧，我哋用紧呢个半年续释，都提醒大家，教会选经嘅时候咧，先选系福音，福音之后咧，就会揾一篇旧约咧去介绍，或者话作为一个引言，俾我哋了解福音。所以今日 Nehemias 喺个高台度读法律，咁耶稣咧亦都喺呢个会堂咧去读先知。好啦，咁跟住咧就会当然中间有搭长明。咁第二篇读经咧就系选用一篇新约嘅书信啦，或者中途撒士罗、麦士罗。咁点啊？系半年续嘅，半年续。咁福音係半年續噶，反過嚟咧係舊約唔係舊約咧，主題式嘅，主題式嘅，係啦。好，好54頁啦。保錄嘅行程入邊咧，我哋記得嘅嚇雅典
見到雅典啦，雅典的九點鐘就是格林多啦，就是今天所講的格林多前書的位置。咁樣咧，我哋喺五十五頁咧，亦都睇到喺第二次行程嘅時候，保祿嚟到。咁然之後咧，喺五十六頁咧，第三次行程再嚟到。咁佢應該喺55年冬咧就寫格林多前書。好啦，咁57頁咧就係詩高嘅格林多前後書嘅引言。好啦，第58頁咧亦都我哋睇見咧。在第12章上一个主题，你正话要小心，佢唔会喺格林多写格林多前书嘅。系佢喺阿弗所嘅2年零3个月入边系写咗格林多前书，啱吓。当然佢亦都嚟过喺55年嘅冬天嚟到格林多。系好咁好啦，57页头先讲过啦，啱啊。佢咧就话大约咧喺嗰度咧印言嗰度，佢话系大概公元56年复活节前后啦，不久喺阿弗所写嘅，唔紧要，系啊，呢个都会系咁啊，咁即系可能咧喺嗰个交替里边，总之阿弗所吓 ，OK， 得好58页。我哋咧就上個主日上年期第二主日咧讀咗隔前12章嘅4至11。如果你仲記得嘅話，佢係講關於神恩嘅，由唯一而同一嘅聖神，隨佢嘅心願分配俾個別分配俾大家。咁今日咧，我哋係接住落去讀嘅喎，而且係相當長嚇。咁今日嘅教會俾嗰個小題咧，就話你哋係基督嘅身體，各自都係肢體。嗱，讀之前咧，我哋都要睇睇啊。其實佢好多嘅句子啦，因為我哋讀嘅12章啊，係啊，係好多嘅句子同第10章嘅，重複緊嘅。不過我哋而家讀12章，59頁，攻讀聖保祿中途致格林多人前書，弟兄姊妹們，就如身體。只是一個，卻有許多肢體。身體所有的肢體雖多，仍是一個身體。基督也是這樣。因為我們眾人，不論是猶太人，或是希臘人，或是為奴的，或是自主的，都因一個聖神受了洗，成為一個身體，又都為一個聖神所滋潤。原來身體不只有一個肢體，而是有許多。如果腳說，我既然不是手，便不屬於身體，它並不因此就不屬於身體。如果耳說，我既然不是眼，便不屬於身體，他并不因此就不属于身体。若全身是眼，哪里有听觉？若全身是听觉，哪里有嗅觉？但现在天主却按自己的意思，把肢体一一都安排在身体上。如果全都是一个肢体，哪里还算身体呢？但现在肢体虽多，身体却是一个，眼不能对手说我不需要你，同样头也不能对脚说我不需要你们。不但如此，而且那些似乎是身体上比较软弱的肢体却更为重要，并且那些我们以为是身体上比较欠尊贵的肢体，我们就越发加上尊贵的装饰，我们不端雅的肢体就越发显得端雅，至于我们端雅的肢体就无需装饰了。天主这样安排了身体，对那欠缺的给予加倍的尊重，使身体不会发生分裂，反使各肢体彼此互相关照。
若是一个肢体受苦，所有肢体都一同受苦；若是一个肢体受尊荣，所有肢体都一同欢乐。你们便是基督的身体，各自都是肢体。天主在教会内所设立的，第一是宗徒，第二是先知，第三是教师。此外，是行异能的、治病的、助人的、治理的、说各种语言的。众人岂能都做宗徒？岂能都做先知？岂能都做教师？岂能都行异能？岂能都有治病的奇恩？岂能都说各种语言？岂能都解释语言？上主的话。感谢天主。因为毕竟呢，我们是一个身体，毕竟呢，我们各人呢，都是这个身体的肢体。咁所以正话我哋读嘅，就如身体只有一个，佢有许多肢体，身体所有嘅肢体虽多，仍是一个身体。基督又亦也是这样啦。你睇翻《加林多前书》啊，差唔多每一句都好接近噶喎。系啊，刚才读嘅第二篇读经咧，呢一句话身体只系一个，有好多肢体，肢体虽多，仍是一个身体。基督就系呢一个身体，我哋就系呢一个身体。其实咧，连环咧讲出现咗好多次。咁其实咧，亦都唔系呢度先讲噶，系我哋喺旁边嘅红色格仔嗰度咧，你留意咧喺《格林多前书》第十章。保禄宗徒已经提醒我们所祝福的那个祝福之杯，就是共结合于基督的血，以至呢擘开的饼就是共结合于基督的身体啊。因而呢，其实是由这个最初期的基督徒不断延续着基督和门徒所做的擘饼。在格林多前书，保禄宗徒因为他面对外邦人，格林多的团体的基督徒呢是外邦人来的，跟他们讲擘饼这个犹太人的词汇是不会听得明白的，所以他就讲那个事实，那个事实就是呢，如同跟基督一起，复活的主临在在我们当中，所以保禄宗徒直接在十一章说这个是主的晚餐，是主的餐。是的，他用主的餐这个字眼呢，他们容易点明白的。没错了，好容易啲明白，好啦，咁呢个睇得到啦，就是 lex orandi lex credendi lex vivendi， 咩意思啊？就系嗰个我哋嘅祈祷律，就系我哋嘅信仰律，亦都我哋嘅生活律点啊？就喺第十章你睇到噶，呢个系祈祷律嚟噶。我哋擘开嘅饼，唔系共结合于基督嘅身体咩？因为饼只系一个，我哋虽多人。但都是一个身体，一个身体，因为你众人都共享一个饼。嗱，呢个祈祷律咧就构成咗正话我哋读嘅第十二章嗰个信仰律啦。延伸出嚟，我哋系点？我哋点啊？我哋点相处？我哋喺我哋系一个身体啊！咁呢个首先咧系信仰律，然后咧呢个系生活律，咁啊点啊？咁因为咧，我哋基督内已经成为一体啦，所以佢话我哋众人无论系边个啊，犹太人、希腊人、为奴之主，都因一个圣神受咗洗，成为一个身体，又都为一个圣神所滋润。即系话咧，圣神唔系净喺我哋洗礼嘅时候参与。我哋而家成为一个身体之后咧，圣神不断咁参与。而且我们每次领圣体的时候，就是圣神就来到我们当中，使我们成为基督的身体，我们更在圣神内与基督合而为一。这个不是我们第二式金经时时念的，是啊，也都是我们上个主日的道赏里面，罗神父亲亲笔手笔画过这幅画，这幅画我画的，圣神签名的，是啊，不过好像没有写年份，是吧？
我說笑而已，真的寫了2022，有啊，有寫年份啊，不過真的直到永遠都是咯，聖神臨在在餅酒，這個是基督的紀念，基督臨在在餅酒當中，使餅酒成聖，成為祂的體血，好像瑪利亞因聖神受孕，懷孕了血肉的耶穌基督，同樣聖神降臨在餅酒，使餅酒成為基督的體血。咁而我哋領受嘅時候呢，我哋就領受聖神，都使我哋同基督嘅體血融合為一體，成為一體身體。嚇！咁我哋彼此呢，都共為一身，成為一體。我哋喺基督嘅身體內，各自都係肢體啦。好啊，咁所以呢。60頁那裡繼續講下去，就身體不止一個肢體，而是有許多肢體，所以有腳、有耳、有手、有眼等等。還有什麼？有聽覺，是啊，還有嗅覺，是吧？是啊，就大家是，不是全是眼的，是啊，大家是這麼不同，大家也都不取代大家，不取代大家，是啊，這個很重要啊。是啊，這樣呢，要記得是天主按自己的意思呢，將肢體一一都安排在身体上高，所以跟着他又再讲，肢体虽多，身体却是一个。我们就不可以说我不需要你，你又不需要我等等。咁跟住咧，61页嗰度发展咧，就系、是身体上高咧，唔同嘅肢体有啲可能软弱啲，有啲定系重要啲，定系尊贵啲，定系端雅啲。佢提出咧就系咧，冇关系嘅，完全冇关系，因为你嗰个尊贵嘅肢体。咪去帮助啲不端雅嘅，不端雅嘅就变得端雅啦嘛。就即系话佢软弱嘅话，可能就更加需要咯。如果你唔系端雅，如果你端雅咧，咁就无需装饰咯。虽然咧彼此咧可以话得啦，系成为一体嘅时候啦，系互相嘅，互相嘅，使到对方端雅。系啦，咁样喺呢度要记得，都互相成为尊贵。所以不可以说一个身体比一个身体更尊贵，而是那个尊贵的就使大家都尊贵咯，是不是？那个端雅的就使大家都端雅咯。所以最后那段就紧要了。是啊，天主的安排呢，就是如果你说有一些肢体是有欠缺的，天主会更加加倍应该更加尊重他。是啦，为了使这个身体，这个基督的身体不会分裂。那当时都是这样嘛。没错，因为在格林多的团体里面就真的其实很多姿多彩的。就是说呢，有不同的性格，有不同的缺陷，但也都有不同的长处，那就互相补足咯。所以凡事各肢体彼此互相关照，使身体不会发生分裂，彼此都要加倍互相的尊重。所以一个肢体受苦，所有肢体都一起受苦。如果一个肢体受尊荣，所有肢体都一同欢乐。所以千祈不要即左手就缝右手，右手就缝个面，个面咧就吐口水俾只脚，只脚咧就踢个嘴。系啊，咁跟住咧，62页咧呢段读经咧，亦都让我哋非常明白到咧，我哋愿意跟天主嘅旨意去安排呢一个身体，互相关照之下咧，我哋就会再睇到呢个就系基督嘅身体，我哋各自都系肢体。咁能够去欣赏天主在教会内咧设立咗真系好多姿多彩嘅中途先知教师行异能的，真系点样嘅咧？嗬，医病嘅，帮助人嘅，治理嘅，说各种语言嘅。咁其实保禄中途喺呢一度咧，格林多人前书呢一度咧，可以讲咧喺新约圣经当中咧数得出最多。同時間存在的最初期教會的各種職務了，即是多姿多彩的、哦啊、你看怎樣多姿多彩、啊、哇，你看、啊、中途先知教師異能行異能的治病的講各種語言的解釋語言的，
实大家都是做基督的所做的。其实那我们呢也都不可以呢用在格林多前书所列举的那么多个职务呢勉强去用在呢今天我们所了解的职务，因为当时所有的职务呢都是慢慢呢在这个生活之中运作起来的。那有些职务呢就渐渐呢可以凝聚了。那所以呢后来圣殿圣事呢我们就看得更清楚。譬如到今日我们说圣殿的职务呢，所以圣殿人员呢是来自不是只是那个所谓洗礼的作为基督肢体的这个的神恩，而是呢天主在芸芸的肢体当中拣选了他们，是藉住我们所讲的圣殿圣事呢，是代表住基督自己的亲临，就是主教是由基督那里领受了这个中途继承人的身份。我们说天主父即圣神派遣耶稣，耶稣亦即圣神派遣中途，中途同样地藉着圣神找他们的继任人。我们说所有的主教就是中途的继任人继承人。而这些主教呢就好像中途咁在各地建立教会。咁佢亦都需要啲助手㗎。咁所以有两种嘅助手。一种呢係佢嘅长老。可以话啦，今日我哋都用个长老嘅字眼。不过中文就叫司铎啦，即係司祭。好啦，咁呢个长老做咩㗎？係同主教一起嘅。如果你话主教好似梅瑟咁，咁神父咯，我长老咯，咪就系协助梅瑟嘅长老咯，系同埋咧，梅瑟咧成为一个团体，以主教呢个监督啦为首嘅领导，然后咧呢啲长老咧就系佢哋就系主教嘅合作者，分担主教嘅使命啦。好啦，咁主教呢作为中途嘅继承人啦，佢都同样呢要派遣一啲服务员㗎喎、哦。咁呢个中途大事录第几章第六第几日。而家夜啦，我哋从朝早十一点开始录到而家几点啊，断断续续嘅。十点就嚟十一点啦，十二个钟啦。咁呢个叫执事啦。咁呢啲呢我哋话好似圣这个第六章简选七个中途大事录第六章。咁同样呢这个安提约基亚的伊纳爵在第二世纪就话啦，你哋要尊敬执事如同尊敬基督。尊敬主教呢如同天父的肖像。咁要尊敬啦啲长老啦，如同呢是一个可以话一个咩团啊，你读返出嚟啦。是一个呢一个议会，一个呢主教的一阵你再读一读下，因为你现在在找那个quotation。咁佢话冇佢哋呢就冇教会可以。所以呢啲圣殿人员呢是通过呢这个覆手这个祝圣这个祈祷呢是天主拣选他们作为呢是由中途传落来的教会的中途的继承。他们共同的使命都是呢去可以说得呢是保存由中途传落来的信仰，传递由中途传落来的信仰，亦都教导呢由中途传落来的信仰。我想你找到的啦，等等。这个呢好多次我们呢在这个祝圣主教祝圣这个
长老祝圣执事的时候，在个祈祷文是非常清楚的。那我们叫圣蝶人缘。好啊，天主教教你有讲的、等着你，等着等着。所有人虽尊敬执事，就如对耶稣一样，尊敬主教如对天父的肖像，尊敬长老就如对天主的议会和宗徒团一样。是宗徒团啊，宗徒团是天主的议会啊。跟住呢，因为没有他们就没有教会可言。是啊，所以这一批呢叫做圣蝶人员、是通过圣蝶圣事天主揀的这些公务司祭职，你可以这样说。但不等于呢就没有这个普遍的司祭职的、就是平信徒的职务了、你和我，我同你，不是你，我同你。这个平信徒的职务呢、是不可或缺的，从古就有的，代父母是一个职务来的。是啊，最早找到。最早的。一个人领洗要入加入基督徒的团体的时候，往往有一个成团体当中的成员带他的帮他的。这样就今天称为代父母了。是啦、这个都重要的。可以说呢是教会当中的一员，负起一个责任呢去照顾这些新生的、可以说、弟兄姊妹。是啊。咁、这个代父母职务。咁、我哋今日有传教士啦、传道员啦、要你导师啦、有义务使徒啦。要你导师当然包括埋成人教成人舞蹈团噶啦，同埋儿童主日学。系啊，要你导师啊嘛，嗰啲喺佢哋当中亦都有传道员，即系可以话同埋神父一齐吓、并肩嘅啊咁样噶。好啦，咁传教士唔使讲啦，可以有教友噶，咁即系去到第二个地方啦，哇、传福音、外方传教噶。咁所以呢一批呢、都同咧。福传有关的，传教士啦、传道员啦、要理导师，甚至所谓义务使徒啦，这个在台湾是很兴盛的、特别在一些原住民的部落里面、好啊，还有的就是礼仪上的职务啦。是啦，礼仪当中读经的。咁样读经员呢，这个职务呢是指在正式经过正式任命的，就一阵间我们会再讲个发展的。而正式任命的读经员之外呢，就如果没有正式任命的读经员，那么会平信徒就可以临时被委派呢，这样香港就叫这个职务叫做圣言宣读员。领经员都要的。是啊，在这个弥撒经书总论有的，凡二之后出现的职务、你要帮助参礼的人能够跟得上整个礼仪的程序，所以领经要的。他们有些叫司仪、好了，那还有呢，祭台服务员、副祭员，副祭员是正式任命的。正式任命的副祭员没不在了，就临时任命的就是祭台服务员。咁呢度呢都要讲讲啦。其实呢教宗呢係喺63页嗰度有㗎。佢係喺几年啦，佢改咗个法典㗎波。这个关于读经员同副祭员的任命容许妇女参加呢，就是在2021年1月10号的主的神宗座劝。2021年啦，旧年，咁就清楚知道啦，系点啊？哟，原来呢，而家已经界定啦，即系你读经员啊，男女都得噶啦，唔系净系男人噶。咁呢个当然啦，呢个系任命噶。咁亦都有唔使要任命嘅，佢有能力去做，咁堂区咧就委任佢做，咁呢个叫咩啊？圣言宣读员咯，其实同样嘅内容嚟嘅啫。系嘛？咁同樣，副祭員亦都係咁。而家男女都得噶啦，係嘛？2021年，二零二一年，
咁但係亦都有啲即係祭台服務員啦，嗰啲唔需要任命嘅，係堂區委任就得啦，委派就得啦。好啦，仲有個非常務送聖體員啦。係啊，常務送聖體員咧就指呢個主教、主教啊、神父同埋執事同埋副祭員。誒嗱，係副祭員都唔係，副祭員都係extraordinary 嘅一種啦，即係非常務送聖體員嘅一種。嚇、好啦，咁仲有喎、歌詠團。圣咏乐唱圣咏嘅，更加古老嘅礼仪职务嚟嘅。系啊，歌咏团啦，领唱员啦，都系职务啊。仲有礼仪接待员咯。系啦，近代发展嘅。近代发展噶。近代发展，即系睇下边度有位带佢去啦，方便佢啦。系，真系款待佢哋入嚟，协助佢哋啊，领经嘅司仪嘅就喺个咪度啦。咁但系实际上喺附近嘅呢。在他隔離陪住佢噶啦，咁又接待員啦，幫助佢噶啦。好啦，咁仲有咩禮節師？係啦，按《彌撒經書總論》提要有界點啊？譬如我舉個例，而家主教會開彌撒噶嘛，咁有人會唔會有人打點啊禮儀嚇？去或者唔係話主教啦，一啲隆重嘅禮儀裏邊都有人要做籌備嘅工作啊，喺禮之中去協調啊，甚至係咧所謂嘅。做統籌啊，喺臨場嘅時候咧，有一個比較即係熟練嘅咧，去即係協調一切，或者你可以用指揮都得噶嚇，因為都要有陣時見機去處理噶嘛，臨場啦去協調噶嘛。好啦，咁祭醫房管理員係啦，祭醫房管理員咯，咁呢個重要噶，重要嘅職務啊。是啊，即如果你没有的话呢，那些祭衣啊，祭器啊，圣堂环境的布置啊，都要的嘛，是吧？其实我在这里都想到，圣堂设计员，礼仪空间的设计，有神学基础的嘛，艺术家，艺术家，圣艺啊，是吧？咁即係呢個叫禮儀空間嘅設計員都得噶，可能慢慢發展啦。係啊，不過除咗禮儀嘅，除咗傳福音嘅，其實有啲好重要。係啊，而係近代我哋香港咧，會都相當蓬勃嘅。係啊，為照顧病人嘅醫院牧靈人員啦。係啊，唔一定嘅神父和教友嚇、去送病人聖體啦嚇、幫病人祈禱啦。去照顧住病人嘅神靈嘅需要啦，做佢嘅家人啦，仲有醫護人員嘅神靈需要啦，咁佢哋可以做多噶。係啊，啊，咁啊，仲有囚友探訪員啦，囚友探訪員啦，係啊，咁另外仲有咧助人嘅咧就愛德服務員啦。係，譬如阿 Ernest， 我哋每個禮拜去探訪嗰啲街友，能夠做同佢做朋友噶，同佢傾偈噶。好似佢哋話，即係佢哋經歷緊耶穌同佢一齊，經歷緊即係 Theophilus 係咩嘢？天主嘅朋友，天主嘅朋友。所以我哋喺度咧講唔曬噶，真係講唔曬。係平信徒嘅職務，你可以話咧，呢個咪普遍司祭職咯。啊，咁聖殿人員係咩嘢？咪係公務司祭職咯。咁仲有噶、除咗呢啲職務之外咧，你仲可以發展噶，不斷發展緊啦。同埋每個地方咧，可以唔用一樣噶。就係格林多前書所講嘅，發揮聖神所俾嘅唔同人嘅神恩咧，咁樣去建設呢一個天主嘅教會啊。所以咧，我哋如果你今日講到啦，係第三主日嘅講到。真的太多嘢可以表达，你可以表达圣言主人，亦都可以呢去发挥教会犹如一身，系嘛？我哋每个人各自之都系肢体，使呢个教会呢更能够有活力咁样去做基督嘅生活嘅见证。每个人都担任天主俾佢嘅不同嘅服务、不同嘅使命。
咁我哋睇睇六十三页啦。系啦，刚才讲咗嘅2021年嘅主的神宗座牧函之后咧，喺2021年嘅5月10日咧，都系教宗方济各啊，佢有另一个宗座牧函咧，佢就系设立多一个平信徒职务吓，就系、是、读经职同埋副祭职之外咧，按教会古老嘅传统咧，古老职务咧系设立传道员嘅职务。咁呢一個文件咧，係暫時仲未曾有官方嘅中文翻譯嚇，所以我哋俾嘅大家嘅連結咧，係梵蒂岡網站嘅英文版嚟嘅。我哋都做緊個翻譯㗎。係啦，其實澳門教區已經做咗一個初稿㗎啦。嚇，俾咗台灣，佢哋審閱緊。係啦，都會好快嘅。好快，應該快。咁跟住嗰兩個啦。就是聖禮部啦，係啦，因為教宗方濟各咧設立咗傳道員職務啊嘛，咁啊指示禮儀及宗座禮儀及聖事部咧要編一個任命傳道員嘅禮儀，所以咧喺2021年嘅12月3日咧，禮儀聖事部就交功課啦，咁就包括一封信咧寫俾所有嘅主教團咧，關於呢個職務係點樣嘅，咁有英文版。咁而正式嘅設立傳道員職務嘅禮典咧，就已經出咗官方嘅拉丁文啦。咁樣咧，中文稿咧都係籌備緊嘅。咁好啊，咁呢一個咧，係讓我哋咧喺讀呢篇讀經嘅時候咧，更具體睇到。係啊，昔日格林多教會俾到嘅，可以話一個係一個好清晰嘅互為肢體。共成一生的榜样，他不停留在那里的，我们会继续发展下去，因为教会是生活的嘛。好，那我们现在看一看这个的献礼经啦。仁慈的上主，求你悦纳并升化我们的献礼，使我们藉此获得你的救恩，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阿妈，这个呢，我们译的时候都很多困难的。首先呢，即要想呢，天主悦纳和圣化我们的献礼。正因为是这样呢，我们才可以得到在这个献礼的接纳同埋圣化之中得到救恩，得到天主嘅救恩，系天主嘅救恩。因为好容易译呢啲经文咧，会变成系我哋应得，系啊，我哋唔应得噶，系因为天主求天主仁慈嘅相助，系你悦纳圣化我哋嘅献礼，使我哋藉你嘅悦纳、你嘅圣化而得到你嘅救恩。好啊，咁我哋继续睇落去啦。领主荣，领主荣，你们瞻仰他要喜形于色，你们的面容绝不会羞愧。主说：我是世界的光，跟随我的，绝不在黑暗中行走，必有生命之光。领圣体后经，全能的天主，我们领受了你的恩惠，分享了你的生命，求你使我们常以这恩惠为莫大的光荣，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阿们。当我们读这个经文呢，我就想起，如果我们用这个经文是几多号啊？1月23日。是啊。那即是说呢，希望那天我们真的用得着这个经文。因为刚刚周主教才出了一个通告，就是配合这个政府的防疫的措施，那就我哋暂停嗰个实体公开啊，应该话暂停嗰个公开嘅弥撒咧，系到1月20日啊？20日。咁所以希望啦，当你系到上呢一个嘅时候，
即系听我哋道上呢个嘅时候，唔知啦，希望啦，你可以真系实令成体，希望你可以实令成体。咁所以呢个咧就系、是、一个感恩，我哋领受咗你嘅恩惠，分享咗你嘅生命，求你使我哋常以呢个恩惠为莫大嘅光荣。呢两个礼拜，我哋冇公开嘅弥撒，为好多教友啦，系一个好大嘅损失。固然啦，应该神灵圣体，应该直播还播都好啦，直此去祈祷，喺某一种可以话嘅程度上咧，都系参与紧教会一齐嘅祈祷。都可以呢重新即是发现了体味自己就是教会的肢体的一员，你参与人家，虽然你用直播横播的方式，同时呢你在神灵圣体的时候你更渴望神灵圣体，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够以灵圣体呢为我们莫大的光荣。好啦，我哋今晚啦，都到此为止啦，大家都攰啦，希望你哋听嘅咧都为我哋祈祷，都为呢香港教区，为每一个地方嘅教会祈祷。我听讲咧，有啲地方系停呢个实体嘅弥撒啦，系停到三月嘅、哦，咁真系好有嗰种即系。有点意义，唔系好想。天主求你帮我哋，我哋就用灵圣体后经作我哋今日嘅祈祷，一个深深嘅渴望啊！全能的天主，我们领受了你的恩惠，分享了你的生命，求你使我们常以这恩惠。为莫大的光荣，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阿们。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好，咁下个礼拜1月25日同一嘅时间呢，就系道上上年期第四主日嘅丙年读经啦。咁记得啦，下载咗个 PDF， 一边睇一边听啦。OK， 各位，我哋彼此代祷，再见啦！天主保佑，一切平安啊！大家珍重啊！